那今天继续跟大家介绍东坡黄州以后最后一个阶段的作品。那上期也开始讲到这个时期，但相对于黄州或者黄州以前，这个时期的作品的量是少了一些。东坡回到京城以后，他的主要的书写的文体还是诗文，而词一个我们也分析过，少了一个歌舞的环境。那他大部分的这个时候词还是在江啊、浙江啊、江南这一带，因为刚好也是之前第一个阶段在杭州时期的一个差不多的一个环境，他才会比较多这些写作。但大部分都是一种送往迎来的激发出的情绪。那下面呢，我们看一首啊，也是来到杭州，然后要不久回朝廷的时候所写的作品《八声甘州》，在222首书本的350页的地方。其实上个礼拜最后也略略提到过一个背景，但我们今天还是要可以从头开始来看这样的一首词，跟之前东坡的送别词有什么样的不同。那我们说送别有两类，一个是你的朋友离去，以词相赠来送别他；一个是东坡有离去，本人有离去，朋友来相送。那这一首应该是后者的，他是要寄给申留子。那东坡说有离开杭州啊，重要是因为在浙中元佑的6年，那年的3月，56岁的东坡奉调回到京城，担任了翰林学士。离开杭州时候呢，就做了这首词，给他的一个好朋友申留子。应该是之前呢，东坡请申留子出来主持了一个治国精舍的一个工作，但没想到1年多就东坡就要离去了。那这个词在有一个版本的题目上面有个注文，是在那个逊亭。这个地方就在杭州东南边，能观看钱塘江潮的。如果这个没错的话，当然这个是就地写作，因为想起以前钱塘江潮的一个事情，所以就以此来引信，然后写的这句词。我们再回头就看看这首词的内容好了。我有情风万里卷潮来，无情送潮归。问钱塘江上西星浦口，几度霞晖。不用思量筋骨，俯仰袭人飞。谁是东坡老，白首王姬。寄取西湖西畔正春山好处，空翠烟飞。算诗人相得，如我与君兮。约他年东环海道，愿谢公雅致莫相违。西洲路不应回首，为我沾衣。后面一个段落有关谢安的出来做事，或写的不得归去，引起他的外甥杨坛的那种感伤。之前我们一直都有说过这个故事。你看东坡对这样的一个典故他是非常的熟悉的，这里呢就不自觉有用到这个。那东坡跟申留子的认识是在他之前担任徐州知州的任上，大概元丰元年1078年。那时候是秦少游秦观来拜访苏东坡，同时就引荐了申留。申留了他都叫道前和尚，他的字叫申留，俗姓陈。那他也能诗文，跟东坡呢就一见如故。那重要的是因为呢，他纵然是出家人呢，可能为人很刚直，那喜怒形于色，而且常常的当面责人之过，脾气就比较不是那么平和的一个人士。跟东坡当然都是性情中人了。那这之后呢，他们交往很密切，当然我们这里没谈到更多。当东坡刚到黄州的时候申留子就千里迢迢来相从，也住了一段日子。后来东坡离开杭州到汝州去，途中呢也跟苏东坡同游庐山。
那之后呢，东坡就请他出来杭州担任这个治国经社的主持。等到东坡晚年呢，被贬谪海南岛琼州的时候呢，申了子啊，还是希望能够跟东坡一起啊过海到那边去的。不过东坡后来也写信跟到他加以啊劝阻，才罢了。不然，当然东坡跟他开玩笑了，你那么老了，对不对？他还有我照顾你很麻烦。申了子还是不放过，所以还是派他的大弟子啊，还陪过东坡一段路的。可见两个人呢、啊、交往非常的一个深厚，唱和的诗很多，但词就比较少的。那这个时候呢，东坡离开杭州啊，比较特别的是，东坡不是用一般的过去用诗跟申了子来对话，却选了一阙词，而且词牌是《八声甘州》。《八声甘州》的声情啊，它是一个我们知道它来自甘州就西域的一个歌曲，应该是啊它的音色会比较波动变化。那在宋人来说呢，最有名的是柳永的《八声甘州》，写起来的就激越又缠绵。尤其柳永写的是用羁旅情怀，开篇呢就这几句啊：“对雨潇潇暮雨下漳天，一番洗清秋。见霜风凄景，关河冷落，惨遭当楼。”一般来说，东坡对柳永的词并不敢恭维，觉得他写的太多啊。闺门饮蝶之语啊，太过卑下通俗了，并不欣赏他。可以说、啊、东坡刚开始在杭州填词的时候，他心中的假想敌就是柳永。但是呢，你看到了三年后来到密州，他写啊《江城子》的时候，老夫聊发少年狂，他就跟朋友苏洵别写到吗？他已经呢、啊、就没有柳七郎的风味啊，别是一家。他觉得就要在柳永之外，要创作另外的文体出来。但在这里面就呢，他居然呢就拿起柳永熟悉的，那大家熟悉的柳永这些八声甘州来填写。不过呢，东坡就是啊，对柳永基本上不那么欣赏，可是呢，对这首写羁旅情怀的八声甘州，东坡却是有很好的评语的。曾经他说过啊，尤其前面的几句，那气势啊非常的一个澎湃。他说词语与诗句啊，不减唐人高处。给他非常高的评价。东坡本来是以诗为词，能够写成唐人的高处，唐人诗歌的情味的话，可不简单。显然呢，东坡是熟悉的这句词的，也知道它的好处。那当他要离开啊杭州送给申了子呢，他居然呢就很有意的就用了这个词牌，而且呢前面的几句几乎啊就用了非常的一种有气象的语句书写那种情怀。那当然，他跟柳永的词有不同的地方。柳永啊所表现的是秋天的时候秋势易感的那种悲伤。我们说春雨是秋势悲嘛，秋势易感。那写到人在江湖啊，面到了啊花草零落，甚至时空啊流转的哀叹，写起来是相当的激切。而东坡不是。东坡要写的就不是秋天悲感的词，那个情怀呀、啊，他是要借这个词来表达一种呢面对离愁的态度。那对方是一个出家人，应该心如止水的，但东坡却挑一个呢声情激切的一个词牌来给他。我觉得东坡有意啊要挑衅这个申了子的，看的还动不动情。那我觉得这个词啊很有趣啊，东坡在这里面，你不能靠他表面的意思，表面是一层，但背后有另外一种意思的。所以读这个词，常常呢有些诠释者啊会读错，因为东坡呢啊还是有一种感伤，怕回不来了啊，辜负朋友的期待，希望能够及早回到杭州来，有所感叹，或者说了他接去杭州充满了忐忑不安的心情。我觉得如果这样的话，东坡就没看透了。那这样的话，申了子如果因此而东坡不能回来而落泪悲伤的话，他哪是真的得道的出家人呢？刘总那个背景里面就推测，东坡不可能是这个意思的。所以这首词我觉得有一种比较开玩笑调侃的味道。东坡就是人，我们从前面看过他写《临漳仙》送给钱穆父的词就知道了，对不对？人生我亦是行人。东坡对于一种人生的离别有一个比较通透的一个看法。
一种超旷的一种情味，不至于因一趟的离别而产生了像以前刚来杭州的那种一种悲伤的情绪的，不然的枉费他走过《定风波》啊，两首《定风波》的一个境界的。那我们还是回到词里面，先看看的东坡怎么写这阙词。好，他说：“有情风万里卷潮来呀，无情送潮归。”多么先了广泛去讨论了一个事情。但如果大家都没有忘记的，东坡在《前赤壁赋》里面谈到一个变与不变的问题。当时呢，他认为呢，自己不变者而观之，当然一切都是瞬息万变。啊，这变者观之的一切都变化，这不变者观之，实际上物与我都无尽藏，没有终止的，都是永恒的存在。所以这首词实际上也立在这个观点上，里面去论述这个问题的变与不变的问题。一般人当然是执着变化，然后呢，在感伤的时光的消逝无奈。多么也从这时候开始的，他先写了，他说：“有情风万里卷潮来，无情送潮归。”好，这个如果正在顺庭所写的，就是眼前会看到钱塘江的。这个时候啊，未必有钱塘江潮，不过他们当然有看过。申柳起在这边住了，然后东坡也来二度来到这个钱塘。他以前呢有个啊，那个那烂头沙也写过观看钱塘潮的一些啊状况，所以他对这个熟悉的。当然这个是从这里面来发端。那看呢，潮来潮去，有情风万里卷潮来，无情送潮归。就其不变而讲的呢来讲的话，潮来潮去很自然的一个情况，无所谓悲欢离合，来来去去都是一样。但是对人来讲，如果你执着很多事情的话，当送来美丽的壮阔的钱塘江桥呢，我们觉得啊，天地好像为我而设的，多么的期待它来到我们面前。所以认为是天地仁慈带来我们这样的美景，让我们去享受，所以我们就很感激了。是认为是有情风，所以把那个潮送到我们这边来。好了，看完之后呢，当了潮水退了啊，有种怅然了。为什么再看不到？因为等到明年再来，就感觉到天地还是有种那不为人的留下更长久的美好的景色，就怨叹起来呀，是无情送潮归。作者先开篇讲出了，当然这个词的对象不是别人，是申柳子。这个道理当然申柳子也有参破的了，怎能在这有情无情里面打滚呢？东坡是写出一半的现象，但是我跟你就是不同哦，我们超越这一切的。好，当然潮来潮去啊，在产生了很多的情绪。其实跟呢潮水本身不相关的，因为它根本无语，没有情感。人的所以生出好恶之感呢，来源于主观的一个执着。所以说东坡写出是一般人的一个情状，他后面却还写出他自己如何去看破这些东西的。有情风万里卷潮来，无情送潮归。接着他就说了：“问钱塘江上，西星浦口几度霞辉。”当然人呢，看到每天的太阳愈升愈落，会生出无限的感叹，因为人的岁月有限。像啊，之前晏殊不写过吗？无可奈何花落去，似曾相识燕归来。那之前一句是夕阳西下几时回，你可以看到太阳下山，我们能够观赏多少个美好的太阳下山的美景呢？那但是在大自然来说，这个也是很稀松平常，每天都有愈升愈落。如果自己不变者观之，本来就是很平常的事情，无所谓起落的一个事情，但人就会有所感叹的。好，作者也是站在这里面去论述啊。当然，你看你从哪个角度去看他了。如果你暂时人生有人生的事业有限的话，那你就会问了：哎，在钱塘江上西星浦口啊，这两个都是杭州啊著名的地方。西星浦口，浦口渡口啊，在钱塘江的南岸，也许大家都常常去游玩的，未必是。当然，曾老子跟苏东坡当然都去过，但也许一般人来到杭州必然去的一个美景。好，在这边看到太阳下山是蛮漂亮的，但是我问问看呢，你能够看几回啊太阳下山？但如果你真的从一般人来说，人就会有很深的感叹，的确没几回，因为你从变化的人生去论述、去体会这个事情。但东坡又谈了，我们一般人都是这样的，会感叹这样的情形。好，但东坡在扩大来讲了，几道协会，如果一天你这样体会的话，他觉得你就会体悟到了。
你不需要花太多时间去了解我们的历史人类变化的。如果你一天有这种啊，既珍惜又感伤，从变化的观之的话，他说你不用思量筋骨。我们从你来类推吧，从一天的事实来推论，你就不需要啊去细心的、啊、去计较那个时间呢、啊，是这个变迁的历程。为什么？俯仰习人非。那就在我们的一低头、一抬头之间呢，人事就发生了极大的变化。一低头、一抬头，就已经变化了。那在哲学里面也无所谓现在，所以现在随时都在过去。当你要肯定当下的时候，已经不在眼前了。所以在时间的本身呢，是流动的，古就是今，今就是古，瞬间都在变化。如果我们执着于任何一个时刻的话，无论长短远近，都会陷入相对的困局当中，会产生了各种的旧观心愿，顿生无谓的烦恼。如果人能够参透这一点的话，不执着免除这种伤罪的心了，那就快乐的多了。那么前面论述都是一般人从变化的人的角度里面去思考这个问题，但如果从不变的话，你知道根本就不需要在乎这个，要打破那个执着的一个这个面向，老到一个更超然的态度。啊，最后就写到他自己了，谁是东坡老白首王姬？东坡这里当然也很骄傲，跟他的啊孙刘子，你从另外角度去参道。得到你的生命的智慧，我也从人生之中啊，从各种变化不变之中啊，来了悟人生。我们是殊途同归的。那么这里面是安慰他的朋友的，我不会因为见刘备感伤，也不会因为呢回到朝廷有什么得意之感，不需要的，因为他觉得自己啊，谁是东坡老白首王姬。王姬老师到了，我们讲过一个故事嘛，对不对？就有个年轻人去海边去玩。这个呢，很多的鸥鹭啊与他为伴飞下来，跟他在一起。第二天呢，他的爸爸跟他说：“哎，你能不能啊，就帮我抓个海鸥回来？”结果他再去海边的时候，这沙鸥都不飞下来的，因为他就有一种啊，想捕捉他的心，这种就是所谓的机心，一种厉害的机诈之心。要忘记就是抛去啊这种啊占有的去啊拥有事物的是一个心情。那东坡过去啊当然曾经也很焦虑，但56岁的他写这个词的时候呢，可有不同的体验了。他说谁是东坡老？但东坡也不是说谁是那个东坡，是他自己的号啊，从内在里面经过一番淬炼而得来的。我们曾经前面看过他的《如梦令》，他如何在朝廷里面呼唤他的姓氏，他的东坡居士的名号。他又把两个合为一体的身心合一之后的一个东坡，他说了：“哎，我谁像我东坡居士这样的，以年岁经验换来的生命的智慧？谁是东坡老？好了，老是事实，一个是生理，我的确是已经老去了56岁。但是呢，白首王姬，白首是生理产生的现象，我的确头发变白了，但是我心里面不会因我的老去。”而变得很衰弱，而我能够达到王姬的一个境界。所以在这个年老淬炼出更高的生命智慧了。人虽老也许也会物化，但生命的会达到更平和的一个阶段。那这个时候啊，已经呢随缘自适，泯除了机心的，把种种谋虑啊都忘去了。那能够忘得是超然物外啊，自然就无惧于时间的变化，不再患得患失，而能行于所当行之欲不可不止的。所以呢，东坡细上意下就说了，这一趟离开杭州返回京师去啊，对他来说心里感到是没什么样的，就是一种来去是一样的。不像前面所说的我一行人，更一步写出已经超脱这种人生送别这个相对的事情的，这是他要告诉他的好朋友孙了子的。白首已经忘记了，何不在乎？一定要你在我身边才是要我们相聚，离开你就不存在了，你永远都在，因为呢，我们已经超脱眼前的线上的变化的一个面貌了，我们掌握了一个本质，这是。我们要了解这个背景写作，他不是随便写给一个人的，他用词来送给这个孙刘子，而这个词是
语调是激昂变化，事实上是动情的。但东坡并不跟你的啊谈道理的无情，他说情理是一体的，并不能够完全把它割离开来，所以他也觉得并不害怕。有个词来送给得道的高僧有什么关系呢？对不对？用东坡跟人谈了学问的时候，用猪肉来比喻人生一样，又何妨？是你自己太在乎很多的一个物象，自己被困住而已的。好，这个是一点。当然，我们东坡也继续说了，当然我们说超人会不是要沿着无情什么样的都超脱，也不是的。东坡的哲学是一种比较现实人生的哲学，化在生活当中，不是抽象去讲一些概念。那我们的道学家就谈了，人要无情忘情，要到了绝对的一个宁静的跟理性的一个天地。但东坡认为不是的，情理是一体的。所以下面呢，他更想说的是，即使在短暂的人生中，也有值得珍惜的事物的。刹那就是永恒，当下就是有意义的，就何必在乎它之后的变化呢？其实东坡就更进一步去论这个问题的。他说：“即使西湖西畔啊，正春山好处，空翠烟飞。”好，东坡讲到这个，我们跟杭州这个地方的一份姻缘。那回想了，我们想想看，来到这个地方，然后看过西湖了，空明清翠，烟雾迷茫的春山景色，仿佛啊，正身在其间。但你回想起来，就在当下了。他并不因为眼前不见就不存在，因为他事实上我们曾经参与过这个事物。那所以每当你回忆起来这些景象的时候，它就永远是那般的美丽，它不会因此而消失的，它就在你的心里面，跟你的生命融为一体的。我很喜欢吃这个正字，但你回忆当下，它就在你的眼前，回忆当下就跟过去结为一体的，无所谓过去现在，你沉醉在其中，就在当下。然后呢，还有一点呢，他跟这个好朋友说了，算诗人相得，如我与君兮啊。我相信呢，曾了解得到东坡这句话，应该蛮感激的。东坡是一个人人敬仰的一个读书人，每个都是跟他相交，而东坡也不是随便跟人交往的。但东坡呢，却呢很坦白的、很真诚的跟曾留所说了，算一算了历史上的诗人，能够成为知己好友、亲密无间，像你我一样的，在世上是不多见的了。你看，这个是对友情的极非常重要的一个肯定的。那肯定是觉得我们已经融为一体的，不会分彼此的，不因为呢你我离开我就不存在，或者见不到你就不在我的心中，不是的。那已经如同他说，不思量，当然不能用不思量之量，本来融为一体，根本也不回来的，再特别去想他。所以说了，东坡就认为曾经用心用情的对过人、对过事物的话，记住人间相遇的美好，这样的景、这样的情呢，会永存你心中，永恒不变的。这是曾留子很非常的推心置腹的讲明他的话。所以这个，你说东坡在讲到这以后，会因为离别而难过吗？已经没有，他已经超脱一种是非得失了。你跟我已经永远在一起。现在人生只走这段路，那现在我去了，我就随缘回到京城去，不会因为回到京城有什么的特别的情绪，也不会因为离开杭州也难分难舍，也不至于。好了，但后面呢，东坡呢就，人是这样的，心情呢宽敞的时候才能够开开玩笑。东坡呢就跟曾留就讲这个同样的故事，之前他也用过，不过呢态度上是不同的。他上面说了：“越他怜了东皇海道，愿谢公雅致，莫相为西洲路，不应回首为我沾衣啊。”这个故事大家很熟悉的，东坡一直很仰慕啊东晋时候的谢安。那但前面他送给弟弟也写过嘛，以其不早退为戒。对不对？也劝勉他的弟弟，我们就不要了，像谢安一样的在功名路上耽搁太久了，害得自己就没办法遂愿。那谢安时候，这样年轻时很有名望，却是隐居在浙江的会稽，寄情山水，等到大概40岁左右呢，出来做官。他最有名的当然打一个淝水之战之役了，打败了前秦苻坚，建立了大功。但呢，自古以来呀、啊。所谓的功高建极啊，谢安在朝中就遭到人家的谄毁了。之后呢，他本想
本来就没有搅居朝廷的打算的，出镇新城的时候呢，准备放海的行装，打算呢等政务稳定之后，就要从海道回到东山去。这故事大家都熟悉的。那不料呢，在新城他生病了，只得呢返京城去治病，结果经过西周门，不久就死在建康。那当然，最后退隐的希望就落空了。咸阳非常赏爱他的外甥杨坦，那所以咸阳死后呢，杨坦就不愿意再经过西周门了，怕触景伤情。但有一天呢，他喝醉酒了，结果不知不觉来到西站门，一想起他的舅舅啊谢安，一时悲从中来，就痛哭不已了。东坡就反用这个典故，就是正面以前他有用过，觉得很遗憾。但东坡用的典故呢，你比喻自己呢，将来呢必一定会啊有退隐之志啊，所以呢孤身了解就不会像杨坦一样的为我抱憾而悲伤的。你看到表面的时候呢，哎，一般都认为啊，哎，东坡这一番反境的心情是非常的复杂矛盾的，很想离开政治纷争，辞官归隐。因此这首词最后呢就写到了啊，功成身退之后，那与杨坦谢安的生死交谊啊来相齐，内心的孤寂与沉郁啊，于此可见。这是很多现在的人的评论的。但是我们去想呢，已经亡迹的东坡怎会有转为忧虑不安呢？他已经亡迹了，有情无情，他已经从啊不变的角度来超脱这眼前的一个变化的现象的。而东坡与申了子既然也相得，申了子也是一个得道的高僧，两个人在这个地方说啊，难分难舍，怕我以后不能岁月回得来，我不可能回来了，你就会为我痛哭流涕。我觉得有点呢就太过儿女情怀了，东坡当然不会这样。所以这里面呢，东谢安的典故在这里面呢，重在雅致不为。那雅致并不一定是在形迹上一定要归隐在某处，心中已经身心合一了，纵然人在江湖，心也会隐归在你的内心最底层的地方的，不只是有没有回到一个地方来隐居。因此无所谓回不了啊他的故居，然后让你的啊朋友而为之感伤。所以这里面呢，这个典故不能从实的这个地方去理解它，应该从比较虚的地方去体会的。换言之，东坡言外之意不在乎他的身体是不是能够隐退的事实，而是心已安，此志不移啊，出入已经没有什么挂碍了。当然这里面呢，如这样的话就不会有啊，我有什么的抱那个遗憾，也不会引起啊对方的一种悲哭之事的。那当然就申了子来讲了，他已经参透生死，又怎会多情感告感救啊，如杨坦一样为我战役，当然也不会的。所以这些话我觉得东坡分明啊中有意来调侃他的好朋友申了子的。我看你能不能想，那我不在乎来不回去，但是你真的认为我不回来你就哭泣吗？当然不会。所以后面的话有点开玩笑。那这首词实际上呢，从有情无情开篇，从潮来潮去开始，谈到亡迹，最后说到了不能忘情，处处都含有啊禅家的就禅宗的那种啊讥讽之意。言辞中里面你不能看到表面的，实际上呢那种刺激你去思考跟底层的东西的。当然如果不是深交好友啊，东坡不会用那种呢既装又邪的那种相间的言辞来表达。既好像很严肃，一方面呢也很幽默，既很庄重又调皮的跟你开玩笑，应该是至交好友，东坡才会艳遇这样写出来。所以读这个词里面，一定要打破文字的一个表层的意义，抓到他的一个核心的一个精神，才知道东坡哎为什么用这样的词来给申了子。我们回头来看呢，八声干交寄申了子，本来就是一个矛盾嘛。申了子是一个得道的高僧，八声干交时呢，词那个乐调啊，非常的激昂波动的，善于表达一种很哀伤悲切的情绪的一个歌调。东坡却偏偏用那个来给他的朋友去看看，你领悟一下词情的意思。但一言外之就是呢，你就能够在这个矛盾之中，先有个不变的东西的里面呢，让只有他们两个朋友啊，两位之间啊，才能够深切体会出来。
我们一般俗人的讲看到了，只从一个表面去看他，以为东坡还有一种人生遗憾的时候呢，我觉得就没有参透他的真正的意思。东坡就是个爱开玩笑的人，面对朋友呢，他也不像平常一样的写首诗告诉我如何的怡然自得，他不要，他故意要挑动你的情绪，来看看你能不能真的去了悟。当然他知道孙六子也不是那个随便会动情的人嘛，这个词就很微妙，所以跟他前面呢在第一次啊来到杭州时候写的送别词就很不一样。典故是同样的使用，但是呢他的用心是不同的，所以读这个词里面要出更深的地方体悟。尤其东坡居然能够写出谁是东坡老白首王姬，如果他那么肯定自己能够，既然头发斑白确实能够忘得失超越生死的话，他何来有后面不能回到这个地方的遗憾呢？不可能的，除非他自己啊自我啊自相矛盾。所以后面的话实际上就姑且看看他罢了，他是有一种啊调皮啊那种挑衅情绪的一种方式。那这个词是要慢慢体会，这个还能看到东坡这样的词，但是这个词看到东坡啊蛮能够掌握这个词情的一个语调的，尤其前面的开篇有无之间的。但读这个的时候，我用刚才说了，回到东坡的前期笔赋，看仔细看看他如果从不变以及变了去思考人生，才知道他真正的意思。那这个是八声甘州，我们呢第一次看到。当然这些我们选的词啊，都是有它的相对的意义的。那前期我们看到很多送别的词，我们后期呢又把他的临漳先送朋友离去，还有现在他离去，刚好一提了两面来看看呢。经过十几二十年之后，然后来到杭州，同样就写同样的课题，其实东坡已经有不同的生命体验，在词性的表达上面当然已经有所突破了，跟之前的体会是大不相同的。好了，我们下面呢就在有一个课题里面也会比较的。之前我们看到东坡写了好几首啊，到平山堂或者回忆平山堂。平山堂在扬州，是欧阳修啊曾经在那边呢啊为官搭建这个平山堂，所以东坡呢每经过扬州必访平山堂。但是对产生一种寿筵万事转头空，未转头时是梦的一种感叹。好，有经过多年以后，经过东坡的这番波折，现在不许去平山堂了，去到欧阳修洗浴做官最后死在的一个地方，那他就再写了一阙词。就上面呢我们看的223首的一首木兰花令。东坡词啊有很丰富的人情世界，朋友之间的来去，长辈之间的往返，当然更重要他跟欧阳修的那种师生情缘。在词里面从早期到后期，但这首当然是更由衷的表达出他跟这位老师的心灵相契的地方。这首呢就不是从一种人生如梦的哀伤里面去讨论的，对不对？人生如梦是东坡从中年以后啊去体会的，但东坡并不放过这点，不断地思考。但如果人生如梦是一个事实，我们去了解到我们无法去掌握人生的种种，的确有一种很虚幻不实的感觉。但一个人如果很在意他每个梦，他都认真去思考而诚恳去面对，终有一天他会从人生门那个如梦之中啊会顿悟，有所顿悟，会了解到梦之外的一个某真实的一个存在意义的。人最怕就是堕入人生如梦，不认真思考，什么都放弃了自我的主张，没有自我意识的时候，当然就是另外一回事。但东坡并不如是，我想呢，东坡很认真去处理人生如梦的课题的。什么的梦？梦由心造，你不要让你的梦啊完全被啊外在所操弄，所谓命运所摆布的话，唯有是人也可以在一种啊有限的范围内啊，可以决定你的梦的品质，肯定它的生命意义的。只有你认真 去面对你如梦的人生，每一事每一物呢都用啊很坚定的态度的敏感的心灵去体会它，去审查它的话，终有一天你会从啊人生如梦里中呢虚幻之中去抓到一种真实的一种情味的。东坡就是有这种能力的，所以你并不害怕人生如梦这个课题，看的是你能不能诚恳的认真去面对它。
那这首词叫很有趣的，他有走一遍了欧阳修的路，唱和他的词。他说呀，词的题目叫《次欧公西湖韵》，欧公叫欧阳修嘛，西湖是颍州西湖，不在啊我们的杭州那边的。颍州西湖在安徽，在浙中元佑六年，刚才的写完八声甘州啊，东坡回到朝廷，56岁，然后呢在杭州回到汴京，不久呢就发生了洛蜀的党争，就是洛阳跟蜀，就是在河南洛阳的，还有呢跟四川的两派的人的一种纷争的，东坡就受到啊一些人的诋毁，最后呢终然做了辩解了，但是东坡都受不了，愤而就离开，要调离京城，出守了颍州的知州，就去了安徽去了。就东坡回到朝廷没有多久的，没几个月，他就前后不到3个月。那这年的闰八月来到颍州，那颍州对东坡来说是别有意义的，因为这个是地方是他的恩师欧阳修曾经担任知州，以及晚年了隐居之处。所以欧阳修是死在颍州的，这地方就跟其他平常堂不一样的。这里面通过没想到人是那么凑巧来到他以前老师担任知州的地方。欧阳修在仁宗宋仁宗的皇佑元年1049年43岁的时候呢担任颍州知州，东坡现在是56岁的时候担任的。那时候呢欧阳修好喜欢这个地方，曾经写过一首木兰花令，就是这首木兰花令的原本了。在宋神宗的704年了，65岁，欧阳修呢也退居在颍州，就写了10首的《采桑子》，来呀歌咏西湖的景色，还有生活的雅趣。第二年，他就死在颍州了。那现在东坡之前呢，从汴京来杭州担任通判的时候呢，他也经过这个地方呢，去拜访过欧阳修。游过这个地方的西湖的，东坡对这个地方是熟悉的，因为他当时跟王安石不和调到杭州的时候啊，当通判，他曾经呢去跟着弟弟呢，带着弟弟来过西湖这个地方，拜访过欧阳修，但没想到第二年呢，欧阳修就去世。那其他平山堂的关系我们不用说了，他也好几次啊去到那个地方。现在呢，转眼也10多年过去了，东坡如今呢再游到来到颍州重游西湖，但没想到竟然听见呢当地的歌女啊仍然唱着欧阳公啊43年前的旧作《木兰花令》，所以不禁呢走得百感交集。我相信歌女都知道的，打听清楚，哎，苏东坡也调来的，他就把当年欧阳修在这里写的《木兰花令》拿出来传唱，一方面代表呢，跟东坡攀关系嘛。但你看得出，欧阳修的词还被民间呢在传颂着，人虽死，但精神没有从此消失的。所以东坡就心慨交心，一方很感叹老师真的不在，但也蛮安慰的，欧阳修还被人记得。所以东坡就根据这个韵呢来写的这句词。我们说跟人的词韵来写作的话，你不自觉就会好像呢重新的复述别人的生命一样。欧阳修如何跟这地方缔结关系，然后你一个韵一个韵脚来歌唱的时候，在填写的时候，你就好像走回一个时光隧道，跟故人在一起的一般。所以有些时候文人写作词韵不是游戏之作，好像我贴合你的生命跟你走一回，然后重新去串联某种很亲密的关系。所以东坡用这个东西来表达他对欧阳修的致敬之意的，用他的韵来写我也来到一个地方，也无愧我的老师，我不是因为做了什么事情不好来的地方，我是也因为老百姓为了我们的苍生来到的地方，没有改变了我们的初衷的。当然这个词里面看得出了他表示一种在变化之中的人生也有一种不变的精神在。好，我们看这个词，香霜雨已是常怀阔，空庭潺潺清影夜，佳人犹唱醉翁词，43年如电抹，草头秋露流珠华，三五盈盈还二八，与鱼同是诗翁人，唯有西湖泼底月。
们说词的境界就看最后那几句嘛。这首词已经不像之前了，写啊西江月啊，秀颜万事转头空，未转头时是梦，这有一种比较负面的人生的一种看法。这首不一样啊，就比较正面去肯定人生的意义的。毕竟已经是五十六岁的苏东坡，前面还讲过白首忘机的苏东坡是写出来的。那这首词上片的传的内容呢，就呈现出了变与不变的特质出来。东坡一直都在思考这个问题，什么都变，什么都不变，从不变中，从不变化中找出一个不变的一个定理，是他一定要稳定的生命的很重要的一种思考的方式。好，下面的东坡，我们说了他是闰八月来这个地方，秋天的深秋已经是啊水落石出枯水的季节了，加上呢江淮这个地方啊久久有旱情，所以啊远处的淮河他说呢，双鱼已是长淮阔。双鱼我们说是下霜过后代表深秋时分了，当然未必真的下过霜，但代表一个时令的一个指称，下过霜就代表深秋时分了，已是长淮阔。所以长长的淮河啊，已经呢，因为啊久旱呢，河面失去了宽阔的气势，也是长淮阔。如果我们从横侧面看那个河道的时候，如果夏天的时候呢，水位很满，就很辽阔；但秋天的时候呢，水位下降了，这就很窄了，对不对？所以就失去它辽阔的海面，代表呢那个江水已经流了很多了，剩下的也不多，所以啊江面就没有那么辽阔的。好，下面就继续说了，空天常常清夷夜。空不是空，完全没有，或是突然，空就除了之外只听到，没有别的，只听到，就是空。排开一切，就只有它了，用那个空字。空天常常清夷夜。那颍州这个地方呢，刚好啊就是啊淮河跟颍水相接的地方，所以东坡就看到两条河啊不同的状态的，一个就是啊那边的水已经水流不畅了，河道浅窄的，那这里呢只听见呢一些支流引水啊潺潺刺叶之声，一种流动呜咽的声籁。我们知道东坡写河水啊，不纯然是写出它的景貌，还有它的象征意涵的。水代表时间嘛，岁月呼呼的过去，人生多么的感伤，所以好像为人呢、啊、都注入了一个情感一样，呜咽的水流声，好像暗示时间的无情的流逝中，还有一种啊一种令人感动的一种心情的。好，这个是在写出河道的一个不断的变化着。好，这个是从变化的来看到这个事情。由夏天到秋天，你看到水落石出已经一个大的变化，现在只有呢听到了潺潺流水呜咽的声来。但在这里面的变化之中呢，有不变的东西存在，是什么呢？佳人犹唱醉翁词，那个犹就用得很好了。纵然逝者如是乎啊不舍昼夜，但呢在这个时候呢居然还依旧听到啊那些美丽的佳人唱着了欧阳修当年啊填写的歌曲，这有着不变的成分在的。欧阳修不在，但歌词存在，人还依旧唱着，现在我也能听到，仿佛两个时空会交叠在一起的。佳人犹唱醉翁词，在词里面这种副词很重要的，不能等闲看待。一个又啊，一个啊犹啊等等，就看出了，纵然有些变化，也有一个不变的一个质感在。犹唱醉翁词，那醉翁不用说了，就醉翁先生欧阳修嘛。一方面他就意识到了原来呀、啊，但是一方面感觉到，哎，歌词都一样的，没什么变了，还当年的歌曲唱过来，仿佛与欧阳修同在。但一方面也意识到的话，也在变化着。43年有点磨，但那个歌词当初谱写的时候是43年前了，但现在我再听到的意识到还是有个变化，什么？如电磨，时间呢、啊、就如同啊那个疏忽变化，像电光啊在天空里面一抹而过，一闪而过的样子。东坡一直很在乎时间，所以他很会用时间的意象来写出时间疏忽变化的一个景象的。这里用了电闪电的天空一抹而过，代表了哇时间就那么飞快，这43年就这样的一抹而过了。
当然一方面也会要感很欣慰，也感到欧阳州的风采文采风流啊依旧被传颂着，这点焦急的一种呢变与不变的一种啊一种情绪的，在你这里最后意识到这项也不是啊真的啊跟过去一样，毕竟已经经过好多年了。欧阳州是43年前担任知州，来到颍州当知州，我也没想到在43年后来到一个地方当知州的。好了，前面呢就后来的惩戒43年如电魔啊这样的一个意念，进一步呢指出啊时光流逝日月不停息的事实了，多么的回到眼前来。他说丑头秋露流珠华，山舞盈盈还二罢，你看一切都在变化着。东坡也告诉我们，时间不是静止要你对照惊喜的，其实呢如我们前面看过他的洞仙歌嘛，在你算时间的过程中流连不到暗中偷欢，时间都是随时都在变动着，人生就没办法永远固定在一个地方流连不已的。好，他说丑头上的露水啊流动好像珍珠一样转眼呢即逝，我们说如泡如露的人生，用这个来形容也没错了。丑头秋露流珠华，你看你早上看到的，在地上看到的一个流动的一个水珠，明明很圆润的，但转眼之后呢，太阳出来就被蒸发，不然呢，它承受不了又掉下来就幻灭了。人生就如同这个水珠一样，你以为很长，也不是很完美的，随时都在变化。那你的晚上的时候看到什么，也是圆润的东西，山舞盈盈。我不晓得东坡来的地方可能已经8月15、16的左右吧，对不对？盈盈三五一十五，这十五的月光是非常的团圆的。三五盈盈，盈盈呢用女孩子的那个美貌形容月光的完美。三五盈，但还二八，到了28、16的时候，月盈有点缺了，由圆到缺也是不断的变化着。你看东坡就在这里面呢，就。因为我们要回到一个变化的人生去看待世间繁华美好时物都难以持久的。不过呢，东坡也来了，在变化中还有一个不变，他必须要肯定是什么呢？你看与鱼同是诗翁人啊，唯有西湖泊底月。纵然一切都在变化，但是欧阳公去世已经了20年了，难道什么都没有留下来吗？人的物化什么不存在，不像一般的水柱啊啊，被蒸发不存在，人不一样的，人有种有物质的面，有精神的面的。东坡有歌女啊，人就传唱欧阳修的词，更深信他的恩师的流风余韵的永不衰竭，所以他有才有这种体会啊。与鱼同是诗翁人，唯有西湖泊底月。他拿天上的月光，或者水波中的月光里面，那月光不是遥不可及，就在水面上，跟我们很接近的。用那个理呢作为唯一的知己，他说与我一样熟悉醉翁先生这个人的只有那西湖水波中的月亮。怎么这样说呢？那东坡以欧阳修啊为典范，十分钦佩他的道德正史文章，以月光来比喻啊，意味着欧阳公的清亮高雅的志节好像明月一样的非常的皎洁照亮，而月亮是恒久不变的，那欧阳修的精神一张长存在天地之间，月光就是最后的见证，它见证人生的实际是非变化，它是从不变的月光里面的。刚才是上午已经有尾巴是变化的角度去看待，但如果不变是精神面，月光就是一个象征意思的，它代表一个呢人的高亮的志节，朝朝如月，一方面代表它恒久性的一面。那么认为的，现在只有了谁能够跟我知道欧阳修，就是月光。月光会见证人的精神不朽，跟他是同寿的，不是只有会变化的一面。当然，东坡能有这样的体会，因为他自己呀与水波的月光可以见证呢，因为他自己跟月光、跟欧阳修都有共通之处。我们有句话说：“德不孤，必有邻。”啊，如果你相信人生的话，那东坡很有自信，他跟欧阳修啊是同道中人，他们高洁的精神与月同调，因此呢就可以彼此啊扣合在一起了，相融在一起，彼不分彼此。那在词里面，东坡没有再多的论述了，可他的诗啊不断都为萦绕着这个概念的。在他晚年了，从海南岛回来的时候，他曾经说过这句话。
么把词跟那个最后他海南岛回来临终前的一年写的诗的话，欧阳修的那种精神，东坡最后也见证同样一点的。他说浮云时事改了，时事变化如浮云一样的，你难以预料，人呢不晓得为什么被贬到海南岛，最后又放归，他都搞不清楚。但是有个不变什么呢？孤月此心明，天上孤单的月光跟我的心都是那样的皎洁，永不改变的。有点把这句套用这点，他能够体会欧阳修精神如水中的月光，跟他认识一样的话，并不是没有道理的。因为他也心向往之，也把他这种啊共同的一份感受，共同的信念。那这个时候也互相呼应。这词当然只欧阳修写到最后这句，后来没有在这词里面再深论这个课题，反而他的诗呢，对月光的这样的意义的论述呢，有更多的更透彻的一个表现。好，我们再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继续看下面的。我们现在都是要做一个很简单的，就针对后期的作品相关的题材跟前期可以稍做一些比较，看到东坡的在文体上面的一个演进的历程。那下面一首呢是225首的《满江红·怀子游作》，写在元佑七年，东坡57岁。东坡给弟弟的词不少，那这首应该也是最后一首了。我们看到整个变化在心情的表达上也有一些差异。这个时候东坡在颍州担任知州，子游呢在京师，他有感而发了，就写了这首《满江红》来写给他的弟弟怀子游作。那我们看看词的内容。我轻饮东流，愁来送征鸿去阁，情乱处，青山白浪，万重千叠。辜负当年林下雨，对床夜雨听萧瑟。恨此生，长向别离中雕画法。一樽酒，黄河侧，无限事，从头说。相看恍如昨，许多年月。衣上皱痕，余苦泪，眉间喜气沾黄色。便与君池上觅残春，花如雪。这时啊，勾起了很多的回忆，也想到自己的未来，当然也充满了一份期待，想跟弟弟在一起。那但里面你看得出，也有一点点的一种凄然的。两兄弟毕竟呢，已经也一段日子没见面了，但东坡在这个词里面实际上有他的另外的打算，生涯的规划，等一下我们会看到的。一开篇呢，当然他就他眼前的颍州的山水啊，做一番歌咏，以此来起兴。我们讲过兄弟之情呢，从近代陆机陆云开始，到了东坡，当然就是大家所歌颂的一段很真挚的兄弟情怀。当然东坡尤其在诗词里面真情流露，他不只有一种文体，其他的书信啊、诗歌啊、文啊，互相呼应的实在太多了。那这里谈到眼前的景呢，轻饮东流，因为现在颍州嘛，饮水清澈的饮水啊，往东不断的流荡着。那通过这样的起心，用水的流动当然也暗指着时间的一个消逝的，不断的消逝中，当然在我们讲过了，世事无常，人生多变，唯一能够确定生命的意义的就是此情不渝的精神。为什么东坡突然会想起弟弟，就是一种永不改变的兄弟情，会抵挡得住时间的一个变化，时间的流逝的。好了，水不断流动了，然后呢，愁来送征鸿去阁。这个读阁啊，阁是鸟的羽毛中间的一个筋骨。因为羽毛中间有一个硬硬的东西，那个阁，羽毛的一个中间的筋骨。但这里面为了押韵啊，对不对？征鸿去阁，这个
当然这些带子啊，借带是红鸟的意思，当然不是这么仔细写的羽毛啊那个部分呐、啊，对不对？征鸿去鸟嘛，就是去就是红鸟的意思。愁来所，那时候有目送了，因为秋天看到鸿雁呢开始啊从北方往南迁移了。以前我们讲过啊，以前的鸿雁呢一只带头，后面的并排跟着前进。往往呢，实际上呢，在以前的中唐宋时期里面，把鸿雁的并飞啊，好像兄弟同行一样，有个次序的，大哥在前面，他的弟弟呢跟在后面，所以看到鸿雁呢，不自觉也会啊，也许会啊，唤起一份兄弟情怀的。这里是意在言外的，当然也写出时令的变化。好，现在呢，带着仇怨呢，就目送呢鸿雁呢往南迁移了，所以征鸿去阁。征鸿去阁意思是。重叠的征鸿去阁意思是一样，都是鸿鸟啊，就这样的远去的。好，既然有目送这样的，当然更难过是看到眼前的山水，似曾相识，可是呢，就是有家归不得的无奈。说情乱处啊，青山白浪，万重千叠。那你心情烦了什么呢？隔着万重山，对不对？阻隔了跟兄弟的之间的距离，和水的不断的翻动。空间被阻隔，时间却不断的流动着，人也莫可奈何。在时空里面有一种难以掌握的一种无奈，所以让你心情烦乱，就看到眼前的青山白浪，山依旧在，水不断的流，却使得万重千叠，万重青山，千叠白浪，不断的翻滚着。那个情啊，如同眼前看到的浮浮起起。其比起波动不已的一种情怀，让你难以平复的一个愁绪。就这里面写的非常好的“情乱处，万重千叠”，为什么那么深刻的一个感叹呢？但人也不断的回忆过去，前尘往事不堪回首，所以东坡就想到了啊，因为这个隔着千山万水，时间就不断的流逝，昔日的盟约就无法实践。所以他的感叹说：“姑父当年临下雨啊，对床夜雨听萧瑟。”夜雨对床的典故大家很熟悉了，但是当年东坡啊跟弟弟的怀远义读的韦应物诗啊所立下的盟约。韦应物诗不是说吗？“林之风雨夜，父子对床眠。”现在能够呢，以后呢能够两个人住在附近，能够夜雨对床，然后大家呢在躺在床上聊天，管他外面的风雨吹刮都不在乎了，两个人就度过美好的一个晚年，这是他们两个人的共同的心中的盟约。东坡很喜欢写雨，但这个雨呢对他来说是有另外一层意义的，只有他跟弟弟啊大家定下来的盟约，彼此会知会，别人未必能够体察的。好吧，姑父当年临下雨，当年临下就是隐居山林之中的意思嘛，就说哎，我就姑父当有种遗憾呢，就中我们呢居然就没办法了，就如我们的一个愿望，能够呢共同啊能够退下来，然后享受那种啊闲逸的生活。那这句话是很平实的，东坡就写给弟弟，好像写信一样。很口语化，很真切的写出彼此的那份感情出来。好，那临下雨是什么呢？就是刚才说了，当年对床夜雨听萧瑟，我们就是希望过着这样的一种闲逸的生活，夜雨对床，这个是我们一早以来就定下的盟约。不过很可惜，那么多年来就辜负了他了。那只怕什么呢？恨此生长向别离中雕花发。往事已经不可期了，但未来呢更是令人难过。为什么？人的岁月有限，东坡已经是57岁了。以前人呢、啊，人生七十古来稀，过了50啊，真的你不得不认老了。岁月就是那么有限。那现在呢，他是啊，一方面身不由己，一方面呢，就感觉到呢聚少离多，直到今日啊，彼此都已经呢掉落了画法，画法就是。黑白掺杂的法嘛，不那么纯色的，却依然无法实现了夜雨对床的梦想，当然是非常的凄伤的事情了。恨此生长向别离中，他们真的很感叹的，这一生呢，真的没有好好停下来过。我们讲过了，自从他离开家以后，他就到处东飘西荡，
然后他早先的时候在杭州啊，都已经预估啊，此生飘荡何时歇？结果没想到一语成谶的，真的飘荡不已。最长的时间没想到就是被贬黄州的四年多的岁月，最后呢出来有时呢到处飘荡，很难得有超过三年的在某个地方能够久居的。那现在呢不久呢可能又被调到别的地方去了。他认为人生就是这样，很无奈，而且呢都在别离中年难过了，还有部分的头发越来越稀疏了，掉化发。好，这里面讲他无穷的感念了当时的一个美好的岁月的。他说：“一樽酒，黄河侧，无限事，从头说。相看款如月如座，许多年月。”都会把时间再倒叙过来，两生都不是没有个更长久时间在一起的。他有过，我们曾经讲过嘛，他当年呢离开密州回朝廷去的时候呢，刚好派任他调到徐州，他的弟弟不是从京师出来跟他相会吗？两兄弟呢就同时就跟着东坡啊，就去了徐州了。可在中间呢，东坡从密州啊调往了那个过程中呢，他曾经啊就在黄河边啊跟子由相会，暂时寄居在啊京城的城郊朋友啊范镇的东园。两兄弟也走在范镇的东园这样的地方呢住了两个月。这个地方就在河北啊长浦间，它是黄河的一个支流，所以他说在黄河边上，对不对？一樽酒，黄河侧。他想到我们两个也曾经在黄河边啊范镇的东园住过两个多月，这是两兄弟离开以后啊最长久在一起的时间的。当然除了回到京师那段岁月的不说之外，在外面飘荡的话，这个是最长的时间。然后他就很回忆当时的这段美好的一个过去的。当然无限是从头说，那两个人小聚在东园的往事多少从头细说啊，都真的是历历如昨，非常的真实。但仿佛如在昨天的，但其实早已过了许多年月。那是已经很多年前的事情了，发生的应该是当时从西陵十年到现在的元佑七年，从1077到1092，算起来已经是15年前的事情。那么说叫许多年，真的算一算，已经不是。很短的事，已经蛮长的，15年前的事情，两兄弟就有这段际遇。那现在你看到了啊，衣上皱痕与苦泪，这就当然总结了往日的种种了所说的一些话，是蛮感伤的。衣上皱痕呢、与苦泪，你看我的衣服风尘仆仆，还留下了当年离别的一种心酸的眼泪在我们的衫袍上面的。也就是我们的一个作曲的历历在都在的一种记忆，衣上皱痕与苦泪。但是呢，眉间喜气沾黄色。哎，这上面的是一个比较好的兆头来的，黄色就指着眉间了。以前人说呢，眉色如果泛黄啊，表示有好事，有吉兆。那因为呢，这里呢有故事，当然这是东坡在另外的书信跟他的弟弟提过的。那什么喜事呢？一方面觉得够就是不堪回头了，但东坡希望期待未来。那在今年的2月啊，朝廷已经呢颁布了命令的，东坡将由颍州调任扬州。东坡就打算从颍州到扬州去。根据啊东坡一篇文章《抒请郡》，而且还有东坡的志林的记载呢，他写这首词的时候呢，正好呢准备要到扬州任所，甚至要动身从颍州到扬州去了。那心中呢就起了一个梦想，他打算呢、去了扬州之后立刻向辞亭辞官。他不要做了，觉得已经心灰意冷了，就当呢也是呢不能啊谈的啊不能和好的，他就不晓得要纠结了多久。那他打算由扬州呢就溯流回家，然后呢把他的家书啊带着一起走，打算呢到了眉山之后呢，再重新搭个房子，种种果树，等待呢子由也呢最后呢辞官
都一起的终老在家乡的。他曾经有这个想法，当然这个想法他是很天真的，但是没想到最后这个愿望还没有办法实现。但他当然自己心中也有一个顾虑了。你说退休真的那么容易吗？一方面自己如在用时是还没有办法完全的实践，再来就是经济上还是有难处的。所以难怪这个书请俊的最后两句话就这样话说了，他说不知此愿遂否，言之怅然也啊。一方面觉得我一个做打算的，当然最后还留个尾巴说我不晓得这个愿望能不能达成，说到这里话无限的感叹。就难怪这个词里面结尾是这样说了，希望能够呢便与君池上觅残春花如雪。这个景啊有点很不是那么美好，好像人生最后的余生了，然后呢捕捉春天最后的一种啊美丽的色彩。但希望呢能够呢在人有生之年呢历年能够度过这样的人生春天的最后的时刻，我们在池上呢把残春呢能够重觅一遍，然后那个时候看到了花如雪一样的洁白。但是花雨雪是一种很冷淡的色调，而且带一种萧索之感的。这里面好像充满了希望的，但是如同他话里面所说的言之怅然也。这个意境即使很美好了，有个憧憬呢，但是花雨雪毕竟不是一个很温暖美好的景致吧。这是一方面给自己一个希望，但一方面呢还是有个隐忧在，这是跟弟弟的最后一句词所表达出来的。当然看到东坡的一种很无奈的，老是想退，但是终究退不下来，他必须要自己要寻找一种另外的安顿之处。好，这个是一首我们有从不同的题材里面会对照的前后期啊，跟弟弟啊往返之间的一个差异。那下面呢我们来看看呢另外一首词，叫青玉案，在230首的青玉案。青玉案鹤方回韵，送博固还吴中。苏博固啊是东坡的好朋友，也是他的一个好帮手。东坡在元佑4年跟6年呢担任杭州知州，那苏坚苏博固呢担任了杭州的一个商税官。东坡在任上呢对西湖啊就有些建设的工作，如说开湖啊、筑堤坝、然后疏导河水等等，具体的方案大部分都是苏博固提出来的。东坡在地方能有这样的建设，因为苏博固很懂这些建筑之事，所以呢给他呢就非常好的一个待遇。后来元佑7年，东坡由颍州改之扬州，苏博固呢又来相从。他很希望跟东坡合作，当他的部下，东坡也很高兴得到一个得力助手。可是呢，等到那年的8月呢，东坡就以兵部尚书啊被召还朝。有人说了，东坡担任个国防部长也没错了，但那个时候是以兵部尚书召回朝廷去的。你就是刚才说了，他本来想到扬州已经想退休了，没想到怕朝廷立刻派他回到朝廷去，当然兵部尚书。对他来说啊，也是个机会啊，所以呢，能不能啊，要不要回家去，那就算了。所以呢，那个《满江红》写起来言之怅然也不是没有道理，东坡还是有点不那么甘心，有个机会的他还是去。不过这个时候呢，苏博固就没办法陪东坡回到京城去了。他就回到吴中的江南的地方，回到他的家乡，因为他是那个地方的人，在大概苏州这个地方，他就跟东坡告辞的，东坡就送了这个词给他。东坡很有心的，他就用一个贺韵的方式，贺谁呀？贺方回的那首词《青玉案》。贺方回是贺铸，他的原名叫贺铸。东坡跟贺铸没什么接触了，但那个词他应该在江南听过，哎，应该是当地的流行歌曲。比如有人啊从北京送你回台湾，就送你一首啊《高山青》吧，那你就唱和一首，你觉得很窝心的。你那个地方流行的歌曲，我就用那一首歌词来送给你。你看东坡那个时候他是很体贴的一个人，如刚才写的颍州的唱和欧阳修的词一样。
那这里面呢，你看就有收了贺方回的清玉案，我们简单看看，它是根据他的运来写的，当然情意内容不一样。啊，贺方回是写一种人生的怅然，曾经有个女孩子，但不晓得为什么就不告而别了，最后呢就是啊，每到春来思念不已的一种愁绪。这个词在当年是非常有名的。他这样写，他说：“宁波不过横塘路，但目送芳城去。锦瑟华年谁与度？月桥花院锁窗朱户，唯有春之处。飞云冉冉横高木，彩笔新题断肠句。若问闲愁都几许？一川烟草满城风絮，梅子黄时雨。”人说朱伯姑尤其最后那三句写得真好，以景喻情啊，恰到好处。所以啊，因为这一词有名的，所以贺方回的另外一个雅号就是称为贺梅子，因为梅子黄时雨嘛，对对，叫贺梅子。那选讲这个词啊，真的很受大家欢迎的。这前面我们简单讲讲，她是一个女孩子啊，就如同宁波仙子一样的，就这样离去了。宁波不过横塘路，横塘在江苏的一个北门外。但是只能看着他呢，但目送芳城去，好像宁波仙子一样的走了渡河而去，就找不到他的芳影了。但猜测也许他另有所喜的人吧。锦瑟华年谁与度，应该是一个歌女， 也说不定他拿着他的啊乐器，不晓得谁跟他共度美好的人生呢。也猜测在月桥花院锁窗朱户，唯有春之处。可能他应该嫁入豪门了，就富贵人家，度过美好的岁月。但谁知道在哪里？也许春天会知道吧。但自己也是啊，能够无法再跟他再相会了。所以每到春来怎么呢？他说：“飞云冉冉横高木啊，横高是一种香草。好，太阳那个云呢，缓缓的移动，在傍晚的时候走到芳草萋萋之处啊。那个时候呢，彩笔新题断肠。”以前就写到很多了伤心的一个句子出来，现在再提一首用美丽的文采写出啊断肠的诗句来。所以他问自己的，如果有那种闲愁啊，都几许，有多少呢？说起来好，这样告诉你的，问君能有几多愁，他这样说了，像什么呢？一川烟草满城风絮，唯有梅子黄时雨。这都是让你触景伤情的。看到什么？那个愁多到时呢，你根本无法挣脱的，只有走出户外，看到什么一川烟草，烟雾弥漫的芳草蔓延到天际去，草时呢生生不断的，你看那愁有多少呢？不是只有今年有啊，年年都有，而从这里到那里都有一川烟草，用烟雾弥漫烘托出一种离愁的那种凄迷的景象。好了，那个草就让你的青青河畔半草绵绵思远道，那你要思念不已。那回到另外地方去了，满城风絮，回到城里面呢，也呢风吹柳絮纷飞，让你也逃也逃离不远，因为柳絮引起一种离愁的那种情味嘛。满城都是风絮，你根本只要一出来，都是让你触目惊心的，因为这些东西都会触动你愁绪的那些植物。更不要说了，到那个时候还有梅子黄时雨。在晚一点的时候呢，梅子成熟了，我们都青梅竹马，但其余的情人又如何呢？梅子也提醒你种种的往事。但是呢，梅子黄时下雨的时候也是呢淋淋啊下个不停，绵绵不断的，如同你的愁绪一般。所以词就这样的流传下来，尤其最后的三句，我相信东坡应该有听闻，苏子姑呢也是当地的人，所以东坡就用这一首啊他们地方流传的歌词来相赠，用了同样的韵。不过东坡这词里面呢有一点借题发挥的，不纯然的是要针对苏伯姑，因为他对这个地方也有情，当然都期待自己终有一天能够过着那么样的美好的生活。用这首前面那首《满江红》所提到的，对不对？能够过那种生活是东坡衷心期待。好，他这样写的：“说三年整上吴中路啊，遣黄犬随君去。若到松江呼小渡，莫惊鸥鹭。四桥尽是老子经行处。辋川途上看春暮，常记高人又成句。作个归期天已许，春山犹是小蛮针线。”
城市西湖雨，这是写的蛮空灵的，所以有些人呢对他的评语说，他说他少受苏徐，但是很清淡。那苏徐形容他的语调啊，非常的舒缓，娓娓道来，别有啊动人的情味的。多么最好的其实就是这类词，不是那么非常的激切波动，或者呢啊卖弄文采的那种方式，而是呢娓娓道来的，有动人的一个情怀。那现在先说了。三年整山无中路，说了三年来的长山的梦中回到吴中的地方去，他自己也忘不了一个地方。吴中是以前呢、啊，在中国来说就是吴国所占领的地方啊，包括浙江、江苏啊、湖北呀、安徽北部的这一带，就是吴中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东坡啊，早先呢、啊，比如说来杭州一直徘徊的地方。一直到颍州都是属于这个地方的，所以他三年以来呢，都很想回到那么更南的地方去的。当然，他不直接说自己要回去，而是在梦中回去，所以写得更加的幽怨、更含蓄的。那现在呢？哎，遣黄犬随君去，我就派一个黄狗跟着你回去。你现在回去了，我纵然自己啊。梦中想回去但回不去，我就派个黄狗、啊、跟你回去吧，来呀、啊，让我传达一个消息。这里面呢，用黄犬的典故有出处的。话说当年陆机啊，从 南方啊来到北方的时候，出到那个洛阳，他老是思念故乡，但是不知道家乡的消息如何。他身边呢有个很机灵的狗，一个骏犬神犬。我觉得南北朝啊，除了神怪故事多之外呢，还有很多奇异的事物。所以那边的那个，我们看到好多人的家里面养的好多神犬的，陆剧就有一只了。好，他跟那个神犬呢就说了：“哎呀，就那个神犬名字叫黄耳，不晓得这耳朵黄色的，就是那黄耳狗，非常爱他，因为羁留京师太久了，就很久没有家里面的消息。”他就笑着跟那个黄犬说了：“哎，我家没有荫书啊，你能不能啊帮我回家取的消息回来呢？”结果呢，他可能呢就那一个狗呢一直摇尾巴，就啊不断的叫，就这样，所以呢他就为他写了一封信呢，就绑在那个狗的身上，狗呢真的夺门而去。好久不见他了，以为狗不是怕疯掉啊不回来了，结果呢，哎，过了一阵子呢，狗呢回来，真的带着家书回来啊。真厉害，会啊，不是飞鸽传书啊，神狗都会传书，对不对？跟我讲这个故事啊，遣黄犬随君去，我就派个神狗啊，神犬呢跟着你回到江湖的地方去吧，让我可以接受一下当地人的一些消息。我有朋友啊，熟悉的，你可以告诉我他们的状况也不错。你东坡写到了，我多羡慕你回去，我不能回去了，分身乏术，我只能梦中啊去思念故乡。但现在呢，你既然回去了，我就派个黄狗随你去好了。好，在那个时候呢，若到松江呼小渡，到松江的地方啊，吴松江那个吴松江的时候呢，就一称为苏州河。回到苏州的吴松江的时候呢，我呢叫个小船，就这样呢跟你过去了。但是呢，要记得呢，莫惊鸳鹭，不要把栖息在旁边安静睡觉的鸥鹭把它惊叫起来呀、啊，因为呢，四桥尽是老子惊醒处。我对这个地方太熟悉了，四桥是苏州这一带的名胜。你会经过这些地方，多么如数家珍的告诉你的。不过这些地方什么老子，不是呢老庄的老子，老子是我老夫的意思，是我老夫啊以前啊常常啊都经过的地方。如果你回去的话，就会安安静静回去。我也希望呢，就是能够安静的能够啊对待这个地方，所以不要呢吵吵闹闹的，让当地的那个院路啊都把它惊飞了。好，写到这里以后啊，他就说到他自己，下面呢把意境的荡开的。但是呢，义脉没有啊中断的。他想到当年，他说：“宛川途上看春雾啊，常记高人又成句。”又成就是王又成，就是王维的一个另外的名称。王维啊，晚年的隐居在南田宛川的地方，在陕西。宛川图啊，是他画南田的附近的那个清凉寺的一个壁画。那是王右丞王维做的。高人就是超出世俗的人，指的隐士，
指的是王维嘛，对不对？王维曾经当一个尚书右丞，所以他称他为王右丞。他说：“你看，当年的王维晚年的时候啊，因为住在陕西的宛庄的地方，有环境中看到春天的美景，然后写下一幅美丽的图了。我就常常记得王右丞的诗句，如何写出那个时候晚年生活的美好的。当然，自己借王维就写到自己，希望晚年能够觅得同样的好地方，让他去啊写诗赋那个作画，那是何乐不为？是多么希望能够过这种生活。”他写王维的比喻自己晚年能过，当然是选择，当然不是去了陕西，现在能够就来到吴中之地。而事实上，东坡在常州有买的田地的，他晚年想的最后呢，就是如果能够退休的话，到常州去。那想效法的生活，就是王右丞、王维的生活。所以他觉得这个愿望不可能不完成的，为什么呢？他有预告了，他怎么说呢？做个归期，天已许啊，也许老天安排好了，我计划的归期，老天所定的是不能更改的，应该天也会答应的。为什么知道呢？因为有前兆。为什么呢？他说了，因为春山有诗，小蛮针线，曾是西湖雨。这有用一个典故了。是小蛮呢，是白居易的侍妾，他的名字叫小蛮，善于跳舞。东坡在他的诗文里面呢，常常啊用小蛮来比喻呢他自己身边的侍妾赵云的。赵蛮针线，是因为赵云就是杭州人，东坡也住过杭州，有两次在杭州，不是一个姻缘吗？所以我的春衫有些，我现在穿的春天的衣服都是小蛮，意思就是是赵云帮我缝制的衣服。我曾经也穿这个衣服走在西湖中，淋过西湖的雨，我应跟这个地方结下不解的姻缘了。所以老天应该不会辜负我的，终有一天会答应我回到江南的地方去。所以他说了，很肯定说了，做个归期，天已许。我呢？肯定了，以后有隐居回到南方去的话，那我只有呢计划一个归期，老天应该会答应，让我遂我所愿的，我就到那个地方去。因为呢，已经老早已经安排好了，谁要我现在呢？我的妾就是赵云，赵云就是杭州人，他曾经呢在那边缝过衣服给我穿，我也穿了衣服在西湖啊淋过一场雨啊，那个雨水还挂在衣服上面，因此我这个地方做了一份很深的缘分。多谈了这一个，当然这个有点借题发挥的，所以说，哎，本来是要祝贺这位苏伯姑回去的，东坡也借此呢也写出，我也多么的期待跟你一样的过了那么美好的这个晚年。这个送别就不一样了，东坡也多付了他自己的心中的一种期待，然后写的娓娓道来呀、啊，别有啊一个深情。那这个是啊、我们看到的东坡的另外一首是送别的作品。但那些首呢跟之前不同，它是根据前人的一个韵脚来写作，当然看得出东坡的用心的。这位这个词在当时来说是传颂一时的，但你看到东坡的一个驾驭文字的能力。前面我们看到东坡写了很多的一些唱和的歌词，曾经不止一首，两首、三首、五首都有的同一个韵，可能说了他只做一个文人了、啊，他对这种功夫啊是下了非常深厚的基础的，所以这首词呢就顺手拈来。可能更重要不是由啊根据别人的形式来创作，而是附加一种跟地方的一种关系，也是跟这个人物有关联的。因为他来自江苏，用他江苏的名曲来象征的话，别有一份深情在。我相信苏伯姑得到这个词的话，也可以啊恨在，还可以啊念诵出来，是别有一份啊动人的一个情味。那这个是啊。一首另外也别有特色的一首词，有关的东坡在啊黄州以后啊，来到扬州前后，还是回到京城之后，他的词就越来越少了，好作品也不算太多。那中间有些参差啊，也许要放在一个不边缘的地方，我们呢等一下再去阅读。那下面呢，我们很快跳到东坡来到琼州海南岛的一个作品。在239页，我们看一首啊《剪字木兰花》。我们会对照的，东坡刚到黄州的时候，心有余悸，
多难为人，所以写出《卜算子》《西江月》，对不对？那是非常的 令他很沉痛的两首词，我们读起来也相当的感伤。东坡的《卜算子》却越挂书童，当然到海南岛的东坡就不一样了，所以求人得人，我们刚才说了，他也不在乎这些的，所以啊。在我们看到海南岛啊，64岁写这个词的，就有不一样的一种特色。剪字木兰花，木兰花先前读过了，《木兰花令》都是七言句的，每一句都七言。那这首剪字的时候呢，哎，在音调上做一些变化，把那单数句的一个七言句，就要改为只有四言句。所以语句里面做个变化，就呢，变得呢，本来整言的一些词变成是长短句的。那他说这己卯年呢、啊，那个时候呢，丹惹春词，丹惹就是儋州，就是海南岛的儋州，东坡是现在的在被贬到那个地方来的。当然，如果从事实上来讲啊，东坡晚年被贬在海南呢、啊，荒岛余生。这种困苦的一个状况啊，背胜于黄州，你可想而知的。不管是在物质生活各方面来说，的确海南岛完全没开发的地方。那能不能身还北归呢？东坡当然也是啊，心里有数，很难预料。不过呢，对东坡来说，已经屡经忧患了，也参破人生的是非得失。那现在呢，来到这个地方，纵然是啊，变为一个海角野老啊，来去。也比之前的黄州时期事实上心里是好多了。那这个词是蛮适度的反映出啊，在海南岛的那种啊乐观的生活的一种情态的。东坡第一次坐船呢、啊、到海南岛去，他提出了上吐下泻，因为真的很不习惯，在中原住惯的人，以前的渡长江啊黄河还好，海南岛就渡海峡的确不容易的。可东坡已经做好打算了，他跟他弟弟啊来送别他，那陪伴他好多天，最后呢两个人呢、啊、就分手了。我觉得对东坡来说，这个已经愿望已经达成了，东坡也觉得也不需要期待以后能不能跟弟弟见面，因为他们已经做了最好的分别了，也跟他的家人在岸上分手，他就带着他的小儿子苏过渡海而去。那之前呢，他做好准备了，来海南岛，一个就是买好棺木，吩咐儿子死后就葬在那个地方，也不要打算运回中原去了。一番盘缠很贵，那也是太麻烦了，将就一点就无所谓。因为有了最好的告别，东坡事实上呢，纵然有一天回到中原来，他也不急着跟弟弟见面，因为人生的愿望已经达成了，不需要再牵挂什么。所以东坡最后临终之前没看到弟弟的，弟弟也没有急着回来，曾经做过最好的一个结束告别，就不需要再一定要最后要见一面嘛。东坡已经很坦然，但没想到他在海南岛生活的确是蛮困苦的。那我们说被贬谪的人呢、啊，事实上你有自己安排自己的住处，东坡就是啊好心人安排住在啊一些官家信下来的一些啊房子，结果没想到很快的给人告发。漏夜的被人家赶出门来，东坡曾经写到了带着儿子，他那个时候养的狗了，好像是黑狗。那海南岛啊，华夷杂处，有很多当地的人，而且很多的晚上的一些野兽出没，你没有一个啊防范啊不行。东坡就是在露宿街头，在槟榔树下住了一个晚上，后来得到当地的老百姓帮忙，才勉强搭了一个茅舍，一个棕榈树啊搭成的。但那个地方住得不安稳的，夏天呢会翻风下雨，会漏水，东坡就是勉强度过这样的生活了。好，棺木都买好了，但是呢这个地方东坡是蛮怡然自得的。有些汉人在做生意啊，赚点钱，东坡偶尔会问他们借一些书来看看，也不错。但那些汉人知道，东坡大人来到了不得了，所以大家都纷纷呢、啊、要找了东坡，能不能呢教他们的子女读书？东坡呢就开始他的补习生活了。补教生涯，很多人呢就来请教东坡，东坡就指点他们呢、啊。但不久之后呢，海南岛的第一个进士就是东坡的门生，他考上的。这对于海南岛来说是一个新的起端，好像呢一个文曲星啊降临啊，使得地方的文明开始有所开拓了。
所以为什么海南岛的人呢、啊，就对东坡是非常感念的？东坡也依然记得这个地方，这个是最对啊，觉得他的政敌最好的反击。本来政敌把你贬到那么地方去啊，无非就看到你如何你啊，就是啊颓唐丧志，度过你的余生。但偏偏东坡就不是这回事。那这首词里面很难得的，因为我们看到词都是啊，尤其刚到一个地方，陌生地方，应该是悲悲切切、多难为人的，很哀伤。但64岁东坡写出来就是不一样的，这首就写春词，春天到的情怀。他这样写说：“春流春战，无限春风来海上，遍盖春宫，染得桃红似肉红。春翻春盛，一阵春风吹酒醒，不辞天涯，卷起杨花似雪花。”这首词啊，你看整个语调都非常的轻快，因为用了很多重复字，那个春字就用了7次，两次红，两次花，整首其实一种感官意象非常的丰富艳丽的。我们讲的人的心情不好，整个感官世界是封闭的、暗淡的，但这个词展现就不一样的。一个老人好像呢，眉目啊非常的一种清晰，看到的世界都是充满光彩的，不断的呼喊春天到人间，连下7个春字，这个词里面是非常难得的。它产生一种非常和谐的温馨的一种节奏感，它描写就是海南岛的美丽又充满生机的春野景色，还有百姓生活，都没有关心他自己怎么样过生活，他是沉醉在这样的自然美景之中。好了，这个时候呢，春流春涨，在古时的习俗啊，立春日这一天呢，就会啊树立青色的番旗。青色的旗子代表迎春嘛，挂在城门外，然后呢也放着那个泥牛，用泥做成一个牛的形状，旁边呢用泥做的耕夫手拿的一个泥杖，那个泥耙，然后代表了劝人劝耕之意，有老百姓就劝耕，在南方的习俗有这样的。好了，到春天到的时候，立春日了，就做一个泥牛，春天的牛，还有呢牛旁边呢有个一个啊一个木杖。那春杖的指泥人手中的一个泥杖，代表了劝人呢有耕种的意思。那时候呢，无限春风来海上，那个海上当然我们知道是海南岛嘛，对不对？那他就觉得这个地方啊，春风拂地啊，充满了生机。那既然春风到了，他说遍盖春宫，盖就是祈祷，就祈许呢春天了、啊、带来生机，遍盖春宫。春宫啊，就是代表什么？春天的春神的神力，这里就把春神的人格化。但是当时呢，其实呢，万物遇到春而发育滋长，就是春宫嘛。啊，我们希望呢，祈求了春神来帮忙，使得我们的地方呢带来无限生机。这什么呢？染得桃红似肉红啊！好了，祈的春神之力，我们就使得桃花染成像肉色一样的鲜亮的红色。这红有质感的，是肉红，充满了饱满的生命力的。这是东坡在那个时候晚年呢写出来的很不一样的一个词的。好了，当然词不是写啊写出田野生活的一个美丽的一面，更重要的是他自己怎么样去感受这一切呢？他说：“春翻春盛，那翻就是我刚才前面所说的春色的那个春天的青色的翻旗。”那春天到就会竖这个旗，代表迎春。还有春盛，是古时候剪纸或者用布帛，然后呢剪成了一些形状，花朵啊、人的形状呢，作为了一些啊那个迎春的一个习俗，把那个纸剪成花纹图案呢，就戴在头上，叫做春盛。所以最用最快知道春天来的女孩子呢，老早已经做好动作了，把那些呢啊纸啊彩色的纸写成花的图案呐、啊、人的图案呢，就插满头了，叫春盛。啊，这个时候啊，一阵春风吹酒醒，对吧？两首词前那个整首词上下边都有春风，充满了生机的春风带来的生机。一方面呢，带来了一个美好的一个生机；另一方面呢，让自己从啊酒醉中啊吹醒过来。一阵春风吹酒醒，好了。他说在这个感觉怎么了？不辞天涯，卷起杨花似雪花。
因为南方的地方比较暖了，立春雨呢已经看到了风景，杨花片片，杨花不是花，是柳絮，柳絮是白色的。那时候那东方南方比较暖了，北方那个时候呢还没到春末，就是叫不见杨花，但这南方的时候呢，立春雨已经看到了，哇，地方太热，柳絮已经啊飘绵了，纷飞了，如同雪花一样的飞舞。所以啊，他看到这里的雪，白白的柳絮的如同雪花呢，他觉得哪里像是僻远的天涯海角呢？因为这个地方的白色的柳絮啊，如同北方的雪花一样，就给他一种很仿佛的感觉了啊。那实际上这个地方跟中原也没什么两样的，只是没那么冷。但是呢，眼前看到白色的那个飘在天空的那个东西呢，都是有它相通的地方的。我们这柳絮那边是已经正在下雪，雪花纷飞，实际上也还有什么不同的？对他来说，实际上都是一样的。那如果我们没有忘记啊，东坡之前呢，在杭州啊写过一首词的《少年游》，曾经用杨花跟雪花相比嘛。去年相送于寒门外，飞雪似杨花。今年春尽，杨花似雪，犹不见还家。那时候是带着一种呢啊，睹物思人的一种无奈。但这里的不一样的，他做一个呢一种仿佛相似，仿佛呢让他感觉到了一切都一样。对他来说，没有觉得离开中原太远，因为呢有些东西是似曾相识的。感情就跟之前的那种啊写离别的词就不那么一样的。那我们主要看到，就是来到海南岛之后，东坡在词中所表达出啊对春的礼赞，呈现出的一种愉悦的心情，那是已经啊不是以前贬谪生活所有的一种情调。那在诗歌里面更多表现，不过我们在词里面已经看不到有别的一个更好的作品能呈现这个地方。好，我们就先休息一下，等再看看，再补充几首啊，在这中间掺杂的一些作品。那下面呢，我们就啊，一般的编年词之外，我就也掺杂了几首不编年的作品。当然，这个因为不编年的也很难确切是什么时候，应该我们推测都是黄州以后的一些感受，所以才有的作品。但这些作品都很简单，我们就补充一些。啊，前面没有过的一些风格，比如说他用比较啊散漫的、颓唐的一种方式来呈现出他的哀愁等等。那这个我们可以看一两首这个作品。第一首是321页的《行香子》。东坡来杭州以后啊，他很喜欢《行香子》这个词牌。《行香子》啊，尤其每篇的一个最后几句啊，一个三字的排句。一个非常的有层次，那比较跌宕有致，所以他就一直啊很喜欢。那下面的两首我们都看看了，这样的行香子在494页。第一首这样写，他说：青叶无尘的月色如银，酒斟时须满十分，浮名浮利屈苦劳神，叹戏中居，石中火，梦中神。虽抱文章开口谁亲，且遥遥乐尽天真，只是归去做个闲人，对一张琴，一壶酒，一细雨。那这种风格我们比较少看到了，他用比较啊书上的文笔写出一种啊带一种比较颓唐的一种心境，但你看得出他心中多么的希望能够啊过得比较自在的一种心情。那这首词啊就作年未详，但我们推测这样的感觉应该就比较晚一点才有的一种体会。他写到青叶无尘，月色如银。我们一直讲过，东坡很喜欢一个比较干净的一个外在的情境，这里也是从这里起端的。晚上一夜无尘，然后呢月色如银一样的就照耀的天地之间。在这个时候了，他说酒真是虚满十分了。东坡很少喝酒了，一个到中晚年以后，因为要官场的有些需要，也许要苦劳苦啊甚多之后，他就多喝了几杯。那这里面就说啊，就也许不是一定快乐的，因为呢也许心中的烦闷，所以斟满十分酒啊来想喝一杯。
那个什么呢？感觉到福民福利啊，虚苦劳神，跟人生的虚幻，令人呢真的是不自在，好像一生的劳碌，不晓得所谓何来。为什么这样呢？你有感于什么？上面就是三个牌局出来，他们很喜欢用这样的牌局的方式来增加一种情味，加强一种语态的。探一个领字，探什么呢？一个字，戏中去。我们说白驹过隙啊，这是一种时间过得很快。那典故出处我不说了，你们呢注解都会看到。那说人生天地之间，如白驹之过隙，忽然而已啊。人生的西风就你看白驹走过去了。要那个马飞过去，当然是很快，你抓不到它的踪影，它就不在了，代表时间的快速的一个离去。而石中火，你把那个石头，然后呢敲击这个石台，产发生那个火花火星，但那种火星是一发即灭的，代表人生的虚幻短暂。用石中火，它利用那个来加强这个语气的石中火，在形容人生的短暂。还有呢，梦中神。人生就梦中的一种生那个梦中生，人生在梦幻之中，但是就总不由自主了。梦，我们不能确定我们今天梦到什么，扮演什么角色，去了哪里。人生如梦，它代表的你人生就是到处都被操弄着，无法得到自由。他感叹的这几点，当然主要就是一个就是时间的一个飞快过去，然后呢抓不住我一点的痕迹。好，所以因为这样的感叹，所以希望他喝杯酒啊，来忘掉这种忧烦。下面当然是不是只从否定的负面去看，从正面希望能够得到些什么，他就下面转过来说了：虽怕文章开口谁亲呢？那谁亲就是要说话了，但是谁真的知音跟你亲近呢？很难说，有些知音难觅，也不会说啊，有文章写出来就有一个好朋友可以跟你分享，真的也不容易了，知音难求，但姑且这个罢了。且遥遥乐尽天真，我们的遥遥就是何乐之貌嘛，就姑且就抛开了，也不在乎别人懂不懂了，但自己乐在其中就好了，乐尽天真，几时归去做个闲人。但对他来说，就是人如何不是身闲，还是心要闲，什么时候能够归去，离开我们的人生的烦恼，然后回到自己想去的地方，心灵的归宿，然后呢等到心也得到闲处的话，那就怎么办呢？他说那个时候就会对一张琴，一壶酒，一溪云。你看在现实人里面多期待回到自然之中，过着那么样的一种写意的生活，那时候就对着一张琴，一壶酒，一溪云。那时候喝的酒就不是因为呢怕啊，因为福民福利虚苦劳神所喝的那个酒，就是真的是很快乐的那壶酒的。这里我们看到，在东坡的心灵里面，一直都保留着这样的一种心情的，感到人生的虚无功名了，就不值得我们劳神的追求，寻觅心灵的安慰，有自己的自在之处。那这是我们前面看的都比较正经一点的作品。跟朋友谈到了人生的各种的比较正面，但有一些人呢也会有一种颓唐之时啊，借酒来抒发出一种啊心中的怀抱。那下面一首呢比前面一首写的更好一点的，就是322首的《行香子》，在495页。我们是无非也是先补充几首，来大家了解到东坡词的风格的多面性。对对，除了前面我们看到，那这种也是啊，在中晚年之后，他就有不一样的一种表现。行香子是词题叫并起小集，所以小集就是约几个小朋友几个朋友少数人的随性的聚会，就是小集，不是宴会煞有介事的，然后正襟危坐去参加，不是小集，就是哎打个电话来，大家聚聚的那一种轻松的。少数人的随性起来的一些聚会的小集，好，并起小集，生病过后了，那也有种闷闷的，想约几个人来聊聊天。东坡呢就有感而发写的这个作品的。而昨夜双风啊，陷入梧桐，魂无处回避衰荣。问公何事，不语疏空。但一回醉，一回病，一回忧。
朝来亭下飞鹰如仙，似无言，有意催浓。都将万事付与千钟，任酒花白，眼花乱，烛花红。有时候可以学学东坡这样的第三字的排句，你看多有多少的变化。前面我们也读过两首嘛，你加的这里有四首的行章子的，东坡有不同的一个组织词语的能力。那这首词啊，是崔颢应该是晚年的作品了。大病初愈之后呢，他起身啊，就随信就约几个亲友来喝酒聊天，抒发感受。那上篇呢，先从秋色秋天的来起信，所以昨夜霜风啊，陷入梧桐。以前我们不一直强调吗？梧桐叶落，天下尽知秋。梧桐是最能感到秋天的到来的。那我们也容易的从梧桐树掉落，就知道秋天已降临人间。那梧桐叶片大，尤其晚上，你听到了，清脆的掉落梧桐叶子的声音，就知道春天已到。所以他这里先从这起兴的，尤其一个叫衰病的人呢、啊。对于啊，那种凉风啊，袭在身上有特别有感受的，所以他说昨夜霜风，那种冷冷的如霜一般的风啊，吹到身上。而仙呢，陷入梧桐，仙呢吹落梧桐叶。那霜风是一种很凄冷的风，当然因为是自己啊是身体生病过后，会特别感到冷，所以用霜来形容那种风的那种冷意。那最先凋伤的是梧桐，而且梧桐刚才说了叶片大，一倒了就掉落了。他说这样的物象啊，容易引出人们的对生命的衰老的一种感受，也可以作为的一个当作一种比较比喻的方式。他说魂无处，魂就是完全没有办法回避衰荣，就这样的物象呢，容易引起人的对生命衰老的一个感受了，让你呢无法逃避了，自己也毕竟呢也不得不也老了。不仅是秋落啊，风落梧桐，而吹到身上来说，你知道这种感受是一样的，无法回避。那所以第三句写到自己的无处回避衰荣，没办法逃避这一切，已经真的秋天到，世人的一种悲感了油然而生，而自己毕竟也老了，不只是外面的事物、啊、因为残败而凋落，自己也因为老、啊、感受风寒，也不得不知道身体的状况，你没办法逃避的，风吹身上的知道自己不是年轻时候的那种抵抗力的，无法回避衰荣。啊，这个是外在的一种状况，更重要是心灵的问题。他下面呢，就接着呢一个问答了，就自问自答。我说：“问公何事，不与疏空？”那疏空来这个典故啊，在晋朝有个人叫殷浩，因为他被落职罢官了，他就整天躲在房子里闷闷不乐。有人在窗户窥探他呢，这个殷浩啊，嘴里没有什么怨言，但是呢，却整天呢追着空气写了几个字。人家推测他的笔法就是“咄咄怪事”的几个字，后面呢就有引出来了“咄咄怪事”。当然也一种感叹了，“咄咄怪”，为什么比我差的人还在朝廷做官，那么啊居高教职，而我这个人最是被罢黜了？当然有种心有不分，所以不与疏空。但这里面如果是东坡的话，当然难免他有一种怨叹，对不 对, 對？当然这里呢就用代理的方式，好像呢用一个问话来激发出他自己要表达的情绪，所以用这样的一个问答题啊来表达出来。那既然不语了，这所谓何事呢，就难以言说，到时呢就不多说了，都自问自答，只能用咄咄怪事背后的典故呢来隐喻一番，让你去猜测他自己的心情。那作者呢最后呢，好，不既然不语了，也不说怎么了，那作者呢用行动来暗示他的心情，怎么样呢？他说：“但一回醉，一回病，一回忧。”他不语，好像不说了，但他还是说，但是不直接说，用动作来表达。这是词的一种含蓄表现的一种方式的。好了，他借念三个短句，把这个时间以来的生活描写的相对的是很颓丧的。一回醉，一回病，一回忧。
这时候因为人的身体影响你的心理了，因为东坡如果这次是他的话是病起小疾，是生病过后大概心情就大概会受到身体的健康影响。好了，这时呢疏控所谓何事，一切尽在不言中了。他说都是整个生活里面浑浑噩噩的，有的时候呢喝醉，那有的时候又醒来，到呢那最后呢又生了一场病，然后最后呢病好了又很慵懒。这也看得出他身体心理的一个不稳定不健康的状态的。那人在病中难免就有一种沮丧嘛，他写到这样的情怀。那上面说了朝来亭下飞鹰如线，鹰就是花嘛，飞花如线，线就是一种雪珠冰珠，就说了残花好像冰珠一样的飘落下来，但那也是一种雪花，白色的，用那种线来形容一种雪花。飞鹰如线，赐无言有意吹浓，浓就是江浙一带的方言了，只自称我的意思，来吹出你。上面也是因物起兴了，然后由落花飘飞啊，来触发出自己啊青春易逝的那种焦虑还有伤感。好，无言也是飞鹰了，飞鹰也无言，而有意呢也是飞鹰。他说落花虽然默默不语啊，但他的凋零却仿佛有意在催我啊警觉年华的老去，有意催浓。他语句是很浅白，行山子东坡填起来都是比较浅易的流畅的一个词牌。但是呢他说好，虽落花虽然无言，但是却有意，无情有思啊，同样的说法了。他是用他的凋零来警告我，警醒我，来催促我警觉了年华老去这个事实。但是这有奈何呢，现在的挫败加上了岁月易逝，很多人就啊华上啊看似旷达，实在很颓废的名士生活情调去了。所以上面呢他就说了，都将万事啊付与千种，算了，做人到头来有什么用，所以最后把很多自信呢都把它啊割下来，用啊酒意来灌醉自己好了。千盅，一盅就是盅就是酒杯的，因为千盅的千杯酒嘛，赋予千杯酒。那一说了，这是名士风流啊最好的方式啊，哎，不要管万事的是非得失啊，最好让自己喝酒麻醉自己好了，就赋予千盅。接下来啊三个点就有一样的，他说任酒花白，眼花乱，烛花红。那个语句用得非常非常的那个利落的，当然这里呢就把这颓势的那种风流颓势的形貌写得非常生动了。就是说在烛光摇曳之中，那晚上就不睡了，就烛光的闪烁摇摆之中呢，就呢一杯接着一杯，所以呢一人酒花白，而且呢喝到了醉眼昏花。他只有用这里的麻醉自己，因为无法去很正面的去面对人生，事实上有太多的一种感伤的。所以这三句话把它倒装过来，意思就是说，哎，我们就是一喝到晚上吧，灯光摇曳之际啊，我就一杯接一杯喝到满眼啊，那个醉眼昏花也不迟了。所以整首词啊，当然写得非常的意境很萧索的，可想到东坡的应该是比较晚年以后的某种心境的。那如果这词不错是东坡的话，想到这个词啊，东坡一个是身在病中，而且在挫败中啊，难免有一种啊东坡老矣的那种仪态的体现。我们不能说哎，东坡就永远都是很高昂的一个仪态，有些时候词也会抒发一种呢更真实的内在自我。东坡也不能说完全都是有比较正面去面对人生，偶尔也会颓唐一番的。那这个是我们用这两首诗来补充大家对东坡的认知。有时候东坡也会啊借酒浇愁，表达出这样的颓废的或者颓丧的一种心境的。好，这个之后我们就看最后一首东坡词的编联词了，就348首的《千秋岁》。这首又是赐韵之作，赐的是他的学生秦少游。我们讲过了，你赐韵作家的作品呢，不自觉会走进那个词本身，来跟他历练一番。跟啊故人或者那个朋友在心灵上在互动一遍的。那秦少游的《千秋岁》是赫赫有名的，这可以写一个课题的。秦少游一个词写来之后呢，引起很大的共鸣，也很大的那种
疼惜，觉得秦少九真的此生写了这样的词之后呢，他不晓得怎么能够支撑下去的。然后过了好几年之后呢，秦少九因为抑郁啊生病而死。后来的人呢、啊，像黄庭坚啊、曹朴之啊、苏东坡，每每想起秦少游的那个《千秋岁》啊，都会感伤不已，纷纷呢都有贺作，成为一个共同的话题的。而《千秋岁》，我们顾名思义啊，好像啊，祝人千秋万岁。以前呢，清代有个读书人了、啊，因为要恭祝老丈人了、啊、七十大寿，就填了一个词叫《千秋岁》给啊这位丈人。丈人拿到《千秋岁》词牌的时候呢，走了。就大骂了，你真的不知道吗？秦少游的《千秋岁》很有名的，后来因为这首诗有名，因此秦少死后呢，很多人纷纷以《千秋岁》的词牌来哀悼秦少游，所以他是悼念之词，而不是祝寿之词，后来成为习俗习惯，所以不能随便用《千秋岁》送给懂词的人呐、啊，他是哀悼的作品。那东坡不是哀悼秦少游，只是借他的词来表达出一种像类似的情怀。但东坡当然意态上跟秦少游还是不同的。那我们呢可以先看秦少游的作品好了，稍稍看看，你再看东坡怎么样赐韵这个作品。秦少游词这样写，他说：“水边沙外，曾过春寒退，花影乱，莺声碎。飘零数九盏，离别宽衣带。人不见，碧云暮和空相对。”一席西池会，愿入同飞盖。西首处，今谁在？玉边清梦断，镜里朱颜改。春去也，飞鸿万点愁如海。啊，秦少游啊，天生愁种子，遇到很多事情呢，他想法都很负面的。年轻时候呢，意气风发，可是那考试一落榜呢？他就开始拒绝联考了，因为他怕受伤害，就是越敏感的人呢，就越怕的就是一种失败带来一种创伤，所以他就干脆呢就闭关自守，就不考试了，好像天下负我。后来东坡就劝他了：“你也没办法医治的，你母老家贫，世上你很贫穷啊，妈妈也老了，再有贫穷，你不考试，你无以为生。”所以他要先。千劝万劝，就秦少游才愿意再去拾起啊他的书本来准备考试。后来东坡乌台诗行出来，回到朝廷，秦少游认为他一生最快的就陪他苏东坡在京城做事，就写了两年多。但是没想到呢，认识东坡是倒霉的。后来东坡被贬官呢，秦少游又被牵连了。人家黄庭坚呢被贬到去啊四川入蜀啊，他还写啊一些啊很放荡的词，喝酒啊来斥骂当时的很多人。但秦少游不是，一被贬官呢，他的词从凄婉变凄厉。这首词啊是凄婉之作的代表了。他这个时候是46岁到48岁呢，他这个时候呢被贬到去楚州。楚州就现在的浙江丽水。我们叫丽水街嘛，就浙江的丽水，在楚州担任一个呢管那个地方的酒税，当时盐酒专卖，对不对？那时候当一个税务官，真的是很低微的官职啊。秦少游就是闷闷不乐，所以填了这阙词的。好，我们先简单看一看。那水边沙外啊，曾过春寒退。他说啊，我呢就在所在的一个地方，就是楚州的有个地方的南园，那地方呢就是水边，在一片的沙滩的外边，就写出他的地方来的。好，这个时候呢，他就有这个地方了。曾过春寒退，他说了，我走春天来了，我就啊到楚州城里城外，哎，看到寒意呢，慢慢呢已经减退了，他们的出游。你看呢，他还有欣赏的余裕吧？春天来了，当然就可以出来踏青赏花了，对不对？但人赏花就带着一种美丽的心境呢，但是他不是，看到什么呢？是花影乱，莺声碎。你出来干嘛？就是无非就是赏景的，带着美好的心情来的。结果呢，对他来说，他说满地啊都是繁花缭乱的影子，满耳听到的都是黄莺的叫声。他用什么形容呢？碎代表呢很纷杂不好听，而且呢是一声接一声的，到处都有呢令人烦心的鸟叫声。
那我们说这种形容，因为自己心乱如麻嘛，才有一种零碎的感觉。所以他其实呢，并不出来是因为借景来抒怀，反而增加更多的愁绪。关键就是后面所说了，飘零苏九长，离别宽衣带。你看东坡纵然是被贬官怎么样的情况，他不会写到那么样的这样的一种这种的带有酸味的词语的，多么不拘这样，人有一种格调。但秦少又不是，只要被贬官，他就这样的心情了。好，他说了，楚州虽然天气不错，春天也好啊，但是我飘零了，因为飘零了，我是被贬官沦落在这里，所以我就远离了我的酒杯，连酒都喝不醉，起码东坡还可以呢，啊，喝酒喝到了醉眼昏花，还可以借酒浇愁，能这样的也不错，最怕就闷闷不乐，那个愁怨呢，抒发不出来，那就麻烦了。他说，我因为我飘零了，因此我就疏远的酒杯，我就不喝酒了，不再因为呢，不再有朋友跟我喝酒，我就喝不下去。而呢，由于啊，我跟我的过去的聚会也不能参加了，朋友跟我离开了，所以我的身体因此憔悴消瘦了，以至于呢，衣服上的腰带也越来越宽松。他一直在乎他自己。但秦少又是个美男子啊，当然看到这样也蛮感伤的，离别宽衣带。好了，这个时候呢，他说人不见，必与木盒空相对。你说人与云一样的离离散散，现在云也都傍晚的时候也聚在一起了，为什么人也不能云一样呢？我看不到故人，只看到了云的晚上聚在一起，但人为什么不能像云一样的有散也有聚？我再找不到我的故人，因为对他来说，永远忘不了就是那两年多在朝廷里面跟东坡、黄庭坚等人共事的那种美好的过去的经验。哎，下面就换几份记忆来的。他说：“一席诗词会呀、啊，就想到以前了，在诗词就呀，人说是驸马爷王生的一个西园雅集的地方。那晚上有很多的夜宴，他都参加的。诗词的地方，鸳鹭同飞干，鸳跟鹭都是两种鸟啊。据说两种鸟飞的时候呢，都是啊排列词有次序的。”当然是写那些啊人的参加那个夜宴啊，络绎不绝，确实呢很有条理。鸳鹭同飞盖，那飞盖就是他们坐的一个马车嘛，有车盖，然后呢车上有扇盖的，鸳鹭两行的，他们呢整齐有序的排列情形，坐着马车赴宴的，鸳鹭同飞盖。那问题是，洗手处今谁在？往事不堪回首了。好，朝廷一政治一改变之后呢，东坡被贬，这些通通走千年，通通都被贬到别的地方去。没，现在诗词依旧在的，但谁呢还能到那个地方去夜游呢？没有的。所以呢，他就有个下面写的非常的绝望。他说：“日边清梦断的，镜里朱颜改。”这里写的非常的决绝的。他的受到挫折之后呢，他从比较悲观的角度去论述他的未来的。他说：“日边清梦断。”以前的人呢、啊，如果你晚上梦到呢，你坐着马车绕着太阳走的话，代表呢你会啊梦到君王的眷顾，可能不遇啊把你请出来相助。这里最早是因为呢伊尹，大家知道商汤的时候有个伊尹呢，还没有遇到成汤啊，商汤之前呢，他有一次就做梦，梦到自己呢就在天上神游啊，经过玉月的旁边，后来呢伊尹呢就得到汤王的召见。还有赏识，从而扶助成汤实现他用事的那份呐、啊、一种心志。李白也写过的这样的一首诗歌，那忽复成就梦玉边，所以梦玉边就代表呢自己啊有能用事，也代表呢被啊皇帝重用的意思的。现在秦少说了，日边清梦断，言下就是他梦中那种用事的志愿呢，大概完全断绝了。已经不抱希望了。你看东坡才不会有这样写法的，不会说就从一刀两断，没有的。东坡还是把盏凄然北望，还有看朝廷之印代表自己的忠心。但秦少不是，一次被贬官就立刻写成那么样的一个痛心的。而跟何况到后面说的镜里朱颜改，他现在呢46到48岁，还没到50岁，可是对着镜子一看呢，他的容颜一天一天衰老，什么希望都没有了。他觉得一个
走到很绝望的一个地步。所以对他来说呢，人生已经没有春天了。所以他说一到两段春去也。人家以前李后主啊，真的亡国之后无法再复国，才会写到问君能有几多愁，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说起来是情有可原的，但秦少爷算什么呢？他说春去也，我的人生美好的春天通通都不存在了。而且画什么呢？飞鸿万点愁如海，那糟糕了。所以大家知道秦少爷最后被忧愁淹没掉了，同时一蹶不振，他起不来。所以当崔东坡接到秦少爷时，蛮感伤，也蛮疼惜。他最疼爱的学生就是秦少爷，多情的一面，他知道秦少爷很类似他的，但是他少了一份理性。好了，他说我的春天怎么不见了？如同了花都凋零了，花的代表春天的精神嘛，而且呢一片都不留。那我的哀愁像海一样的深，而且像海一样的广阔，而且没有边际。他完全淹没在愁海当中。你看为什么令到很多人呢很疼惜他的？好，现在呢，东坡就留下最后一些字啊。当然他不是哀悼秦少爷啊，难免都有一种要回应的一个滋味的。他用了同样的词牌写千秋岁，用的是同样的韵脚，但东坡有写出不一样的心情。毕竟呢，他不是秦少爷的那种生命情调。好，我们看这个，他说：“岛边天外啊，未老身先退，珠泪溅，丹葱碎。生遥苍玉佩啊，色重黄金带。一万里斜阳正与长安对。”道远谁云会，最大天能盖。君命中成劫在，心恩犹可记。昼雪终难改，吾已矣，沉浮此任浮于海。他自己做一种生命的抉择，然后呢不想啊秦少爷那么的悲切。人说这个词啊，是家宣词里面，那是东坡词里面一种比较苍凉，也有一种傲气的一种啊，骨气的一种表达。所以啊，文章老更成啊，这是非常成熟的一个表现。那先写的，因为在海南岛嘛，我们说哦，如果这个是的话，他岛写的那个岛应该是海南岛，岛边天外，海南岛啊，就是啊，它指着它的边界就是天之外，形容呢岛的偏远。遥不可及嘛，我就被贬到那个地方去了。岛边天外是岛的边缘，是天之外的一个地方。而未老身先退，东坡还不认老了，今年64岁了，来到地方，人未老了，而身已退居在天外的孤岛上。但对于一个人来说，是一种感觉是放逐了。一个人热爱国家土地，却又没想到落得这样的一个收场，对不对？未老身先退。退居中原，退居你的位置，然后就接受你的这样的人生。好，但呢，珠泪溅，丹葱碎。刚开始的时候呢，自己啊不断的很感伤，为什么一生呢、啊、为国为家，忠心耿耿，闹得如此，所以不断的落泪，而丹葱碎，当作一种赤诚的心，已经呢也破碎了。当然，意思。一个人到这个地步，也难免会质疑啊，作为儒家的用事之心，为什么到了这个如此，自己的赤诚之心也呢有点呐、啊、难以承受，也破碎不已啊。但不管怎么样，他还是有份精神在。他说：“生遥苍玉佩啊，色重黄金带。”这都是啊朝服、官服里面的一些配饰。他说了：“我腰间的佩戴，青色的一个玉饰啊，还。”铃铃作响啊，金黄色的腰带还色彩浓艳，还想起自己也曾经在朝为官，那一种身份，那一种啊抱负，我依稀记得，我之时遇的穿着这样的一种官服，在实践理想当下的那一种啊一种用心，历历在目，言犹在耳。但现在呢，隔了一万里，据当时的元丰第一句的去考证啊。就海南岛琼州呢，距离汴京有8580里，哇，以前很厉害，很会丈量的。那以前的里数跟我们现在不同，在当时的那个元丰《九域志》里面记录，琼州在现在的海南岛那地方呢，距离汴京
就是8580里。那他说10000里也没有太夸张，东坡只是目自己体会出来，真的差不多10000里。好，我在10000里之外海南岛，那你在京师相隔那么远了。但是呢，峡阳正与啊长安对，那长安不是长安城呢，是长安就是汴京首都的应该的代称。他说了，峡阳正啊斜照着万里之外的汴京城。他说我们同样就是看着同样的峡阳长照。但是茶人也照到你那一边，10000里之外的汴京城也照到我这边来。其实我们有共同的相遇的地方，峡阳都是对着我们，也对着同样的阳光，太阳下山的一个景貌。那看出东坡的一种用心呢，他没有因此而放弃家国，放弃了他那份理想，他对自己的那种啊忠心于国的那一种坚定的意志还依旧在。纵然斜阳晚照，好像人都老了。只剩下最后的生命的余光，但是我还是用这个光照耀着一个京城，给他知道我对国家的忠心。所以你看得出了，纵然是要单冲岁月，但是他还心的那个心里面的那份信念还没办法动摇，这是东坡的一种啊知己不可为而的精神。这里你看看呢，同样这首的千秋岁，秦少一开篇就是很颓唐的，东坡不是。纵然知道人生的无奈，也被贬到那么地方去，还觉得有种绝望，但是他还依旧撑起一份精神来，觉得没有愧对国家，还保持了一份对国家的忠心。好，道远谁云会呀？好，他说路途遥远了，谁说还能再看到汴京城呢？谁云他会重会故国呢？他说不可能的，这次可能是最后一回啊，被贬在南方偏远之处了。但是最大天能盖，也说了我的罪情深重了，他不由得也感到自己的确也不那么合作，获得重罪被贬到海南岛。但天能盖，那天在古时候来说都比喻君王、君主、皇帝的恩情，都用天。他说纵然我罪深了，罪业深重啊，但是皇帝给予我的如天一样的能够包容我，起码还给我一个生路吧，不判我死刑，只远则他方而已。而天能够如天能够宽恕万物一样容纳万物，他觉得也蛮感激的。因为这样了，所以他更有保持一份气节。他说：“君命在，君命重，臣节在。”他说君王的命啊很重，不可违背。他说命令的确有遵守的。他既然没有了，我也无怨无尤，我接受。因为君命重，我不违背他，但臣节在，可是我的节操呢依旧要保持着，我也不要就从此呢又怀疑自己颓唐丧志。当然这也看得出了他的一种啊心里面的一种节操的。而且后面更说了，心恩犹可记啊，就学终难改。他就一个比喻了。大概呀，我还期望啊，君王啊可能会赦免我，给我一种新的恩宠，对不对？但是我不是呢随便的、唯一的求人宽恕，会做出其他非分之想。也许啊，我还会寄望皇帝还给我新的恩宠，也许会宽恕我，让我释放。但是不管怎样，我以正道而得之，为什么？就学终难改。我接受儒家的，我的旧习积受积习啊，旧事积习，终究难以改变。就是我守的一种人生的正道、学问的知识，这个是不敢改变的。这是一种某种坚持。也许有些人也谣传了，又终有一天呢，皇帝啊颁给赦免东坡了，代表可能会出来重新复位，当上宰相。东坡他不做这样想，我不是呢。用啊非分之想，而且不是用啊不择手段的方法来争取皇帝的信任的。纵然我们也会寄望有这样的结果，但是我不往这边想，因为我无法改变我的初衷。就学终难改，我有我接受的学问知识，让我抵受能够忍受这一切，来让我坚定的一份信念的，所以我就难以改变我的未来的。好，他说就算了吧，无疑矣。好，疑也是，就算了吧，就这样了，我就接受来到海南岛了。臣服舍任浮于海呀。
臣服，服就是一个木筏和沉船的意思，人人呢就是如此这样。好了，算了吧，我还是呢乘着舟漂浮在海上，暂且如此度过我的余生吧。这已经不是了，国家已经不让我了，倒也难行了。那国家也不希望我能够多为他费心了，那我就认了，那我就算了吧，我就驾着木筏离开这个地方，来到海上来度过我的余生。那就接受他了。这个词就是不卑不亢，没有完全的颓丧，然后呢放弃生命的意义。当然，他如果是有是呼应的秦少的，基本上就展现出来了。我也弹琴，但是毕竟我不能够掉入一种悲伤的情绪，让自己淹没掉的。其实看一种拉扯的，秦少词让他想起很多的种种往事，但也从里面去反省了多情应少我的自己。秦少也真的多情而掉入愁困当中。但是如果是我的话，我要从里面拉拔出来。你看到一种依偎的一个作用的。秦少词当他读起来重新唱的时候呢，难免生出很多的悲怨，也许因此会触发出很深的情绪，跟着秦少游的词走的时候呢，这种人生的绝望的境地去了。但东坡就故意的用这个词里面来拉出那份悲情出来。我不甘心如此，我要如何正视生命的意义啊，反而跌宕出更坚强的生命意志。不，我们讲过了，东坡是这样的，因为多情，所以既然人就无法无情了，我们就勇敢走进去接受它。我们讲过东坡词的意义啊，就是你明明知道词是多情的一种文体，你要入其类，你不能逃避，你应该要面对，你要承担，你才有一天能够跟他相处，从里面重获一种生命的力量，能入其类才能出其外，才能有超旷的心情。如果不愿意都闪躲了，当然不会是。所以东坡，我觉得如果这个词果然是东坡的词的话，他有心的重新去检视秦少的一生，读进他的词里面去。如果东坡还是跟秦少一样呢，他真的没有办法证明他自己已经成熟，比秦少更有不同的一种啊生命境界的。反而他是有这里面呢，就去已经跟拉拔出的力量出来。如果不愿意掉入情困当中，我就必须要用处理的方式。当然，用更正面的肯定生命意义是唯一的最好的方法。不为所动，然后呢有自己的正道，自己坚持着，无所求就无所谓的失望，因此人就过得比较自在。所以才会，所以这个词牌很有意思，怎么才会千秋岁呢？千秋岁就这种真的生命的永恒，当然。从东坡的变与不变来说的话，最重要的肯定生命的一种定位，对不对？所以这个词里面一种拉扯，我觉得很重要的，对不对？东坡用这样的极端的悲切的词，然后加呼应他走进去，在里面呢再走出来，所以要写的这样的一首呢，看起来很悲伤的，远离中原，来到偏僻的南方，但是也看得出了一个不变的信念，依旧呢紧随他来到天涯海角。所以海南岛的几年没有把他打倒，他反而更坚强。最后呢，带着愉快的心情回到中原。当然，这是很难得有的机缘，也不是自己求来的，就自然得到的。那有关东坡的一个编年词，我讲了就跟大家介绍到这里。那当然会看得出他的一个生涯变化。这些编年呢，大部分都是有所依据的，中间有几首可能有些参差，但大体的一个情况没有太大的一个影响。我希望大家可以透过东坡词里面知道你如何去体会一种人与情感的互动的关系，如何入其内跟出其外。但不是说东坡特别聪明，不是，其实他勇敢，愿意去承担，然后呢很踏实的面对生命。如我们说了一般的词啊，涉及男女相思怨别，都在一种情感的一种愁困之中，愈复抑郁啊，纠缠不已，难以提振。东坡以诗为纸，就走出这样的词的樊篱，他多了一种理性，更重要的是呢，回归生活。所以他的情感不能只是男女啊，那假托自己的怀才不遇啊，用女孩子受这个男生的喜爱，然后追求他一样，他不是这样，把他的情感呢放大加深，才有一种生命安顿的地方。纵然多情带来生命的一些困顿不安，但因为情也滋润你的生命，能够走出更坦然的、更自在的生命意境。所以，就我们看到东坡词里面会看到这样的一种发展的。这些作品也许我们并不容易得到，
可有些人的愚通啊，也不断的实践过程中有所顿悟，但是偶尔也是呢，突然出来的。东坡也不是常常都这样，我们也看得出了，中汉后期也有一种颓废的一种语调，是人就是这样的，起起伏伏。但是人经好像开窍过了，顿悟的东西，它好像就是个天窗，也许我们遥不可及，但天窗给我们一个仰望的未来的希望。终有一天，你可能靠着那一线光，会指引自己到一个更高的生命意境。文学意义就是这样的，我们并不一定要一定要达到这样，可是它给我们一种希望，就是人是可以啊做得到的。那你也是人，也许就可以给你一个示范，给你一番启示。你也应该可以步随他的步伐，也会有另外的生命的一种感悟。但更重要是，不是坐在那边去思想如何在愁困当中如何纾解，而是走回生活去。所以我们看到东坡黄州以后的词，很多是旅途中然后去启发的。在行为过程中，也许啊会很困顿、很疲累，但你走过之后，再静下来、再填词的时候，就不一样的，因为你实践过，你用心过，你的生活跟你的身心灵结为一体的时候，你的情感就有安顿的地方。这是东坡词给我们的启发了。所以此心安住也不是他随便说的，真的从他的行为中、实践中所体证出来的。所以到头来的东坡要不要回家乡，未必。我们讲过的词的情怀，用人为什么会思念故乡，回到情感的世界，就是说人成长以后，实际上无法面对我们的现实人生时，人有所逃遁，好像人赶快回家，回到妈妈的怀抱，回到子宫世界里面。如果你是这样退的人生的话，你的词的情怀就越深，但是却纠结不已的。东坡从他埋葬好他的父亲太太以后，他跟他弟弟出来，从此就没有再回到家乡。也许他们已经知道不能就回到那个家乡，要必须把它割断，把你母亲的子代切断。那个是你爸爸妈妈的家，我们就用尽孝把他们埋葬在一起了。可是自己有自己生命的追求，那个家是不是你的家，你要重新思考的。所以到头来，东坡所谓归去来兮，真的要回到他的四川的家吗？未必。所以，我人有必要成长的时候，你要走出另外的世界，跟别的地方的人事物在接触，你才有能够展示一个成熟的生命。东坡词为什么比较少了？男女相思怨别情，因为他不要逃回一个温暖的情感的一个如同母爱的一个温馨世界中，他愿意走出去，走出去也许会蛮苍凉的，漫无目的。但是人要成熟，唯一就只有脚踏实地，迎上一个未知的世界，来建立自己的一份信念。这是我觉得东坡词有很多可以再让我们体会的地方。那下个礼拜我们还有两个课题，我们的香草美人，刚好这两个呢也是跟词的词性很有密切的关系。我们看看东坡如何去在这两个题材里面有更深刻的一种思考，有更高的意境的一种体会，好不好？然后回去先看看讲义了，我们下次呢会选择就引用很多作品了，可是我只能呢就课堂的时间内，然后呢一讲花三个钟头，就他的最重要的代表作向大家去介绍。我们就下个礼拜再见。